到比赛画面，本场对决是由 JR 的监控者对阵 ACT 的求生者，由解说童话解说小木为您带来 IVL 夏季赛实时赛况解说。这是开局先两边分走，让伊森人去大房。不是想直接架，但这个位置你看，就我前面说的，直接就在那个二楼等你了。那确实他这一波操作应该是不太想去干扰密码机了，想直接手追。这个想绕。这边是想给你把二楼那个窗的交互点给你架住，然后反绕你。那你能把他技能打断吗？因为这是个病患，他能直接飞出去。对，对吧？直接飞过来，直接传一百，直接满。这第一刀好快啊！对，这个其实就是完全去没有防他这个反绕啊，直接是发现之后被架回去了。而且这一把病患他带的是一个救人天赋啊，其实有点完全没必要，为什么要说是直接就是说往回走呢？对吧？对，一走那个逃片，那还是有点太危险了。还是哇，再来一口48，带着是一个化险为夷。这个不太能牵制了。是，然后这里的话也是在看红光。哇，卡红光倒走。对的，张狂也想。因为现在监控者只要是艾维，大家都已经猜出来他的天赋了，你就是无非是张狂挽留嘛。对，太需要张狂这个点。对，打上线，闪现也好了。这里是已经到了50了。对，看能不能再通过远古之面嘛，给他就是说侵蚀度涨到100%，有机会。第二个机身好了，但这边是没到70啊，100，感觉是回头偷看了，这是。是病患他想回头直接勾上去，但是他忘了这是个艾维呀。这个操作太极限了，你要是牵制别的监管者的话，还能这么去玩一下。这碰到个艾维，你只要回头瞅，那相当于就是艾维中了他喜欢了。我觉得艾维，你看这一波第一波牵制其实是两台半的节奏啊，是还是不太够的。这个节奏其实对于求生者来讲还是有点难保的，因为你病患现在的话三个勾确实没交，但是他接下来只要能打到佣兵，他就是有二阶了，相当于。是的，是的，对吧？我有了二阶，后边我再去找你病患，我落地就是秒。这边好在是佣兵，这块刚想抬高，直接一刀打断，打出红圈。好在这一波佣兵是一个无伤救，但是其实从密码机节奏来看，求生者是非常劣势的。现在也是进入到二阶了，也是迟早的嘛，等一下就二阶了。差一丝。对。再干扰一下密码机，密码机现在其实不是很够，古董商也不好进行过来无逼。你想办法让这个病患下来进行牵制，能拉下点都行。那如果真的是要追求一个二波牵制的话，那古董商得拿命去换了。主要得救，得救。这种节奏是一定要救的，尤其是打艾维这种。艾维其实最希望达到的一个事情就是提前减员。看念念愿不愿意直接去防匕首，他想要先防一下星燕，星燕这边。他怕他过来直接过去进行 OB， 也以及就是说是把密码机控住。是的，看这里能不能提前喷一下，提前喷一下的话，有机会能打到佣兵的双刀。没喷到，佣兵这边躲了一口。对，能再来一下吗？现在是50，是有机会的。对，椅子前面一个蓄力一片。但是现在是一个99100，还差一点，这个护腕应该是来得及的。对。那这样的话是因为卡了一个板嘛，所以说让病患这边一个钩子上了二楼，还有点空间，手里是有闪现的。他现在是必须要着急了，因为外面密码机最少那台都已经63%了。是，佣兵已经在过去补了。但十一这边直接一个钩子出去，这一波是躲掉了一个二阶，是很关键，手里还有个闪。29，下一波是加40是69，看剩下37%的密码机，看补的快不快了。古董商已经过来 OB 了。但手里这边有闪的。是，那就看能不能倒脚嘛，倒脚其实也行。是的，然后看一下古董商来了没有？古董商已经在过来了，有点远，已经在是用钻石赶路了，来得及，能到了椅子旁边。是，看你这个机关小打的准不准了？直接贴脸吗？贴近身，哇，直接好了，但是第二罐还有一罐，全没有打到，只有击退，那的话直接挂飞，但是密码机呢已经来到了90多。三棍全打，但是作用没能体现太多。是，我感觉还是来晚了一点，真是有点亏麻了。这边直接强亮了，三人开门战。因为已经知道你伊森人是已经带了200一窗了嘛，你想要控门，无非你只能控一个。那现在开门的话，无非是最好的时机。也不需要往后拖了。但是捏这个动作呢，还是想控两边的。大门那边应该是看的是最多的，已经是70%了，已经拉不住。大门肯定能开，也就是说他现在只能处理古董商了。是的。
手里没有闪啊，这一会儿没有闪，看一下，他不敢回头打。对，你敢回头打的话，他直接就是说，看星燕自己的操作，可以给你下断了。对，看星燕自己的操作，用云门拉开距离，直接还是一刀带走。没办法，另外一边门已经开，而且地窖也不在近点。那这样的话是一个平局。其实从这一把开局来看，其实第一波处理病患的节奏是。那这样进入比赛画面，本场比赛呢是由 ACT 的监管者对阵 GL 的求生者，是由解说小木木童话为您带来 IVL 实时赛况解说。这个应该是直接就冲着大房去了。是阿瑟这边是没有上二楼，是选择先从外面去拉，从外面去绕吗？应该是从外面直接上二楼。对，可以的。外面上楼，这样安全点就是我能直接快速接近这个长板了。但是羚羊这边感觉看你上二楼了，不太想追，是直接是换小房。小房这边小月明，这会儿其实园丁这盾还挺久的。囚徒这样的拉点也确实让监管者就是说有点不太想追，真不是很想追，食之无味，弃之可惜。因为他这样拉点拉的时间会拉点更长。是，哎，这边是直接一个回溯，但是翻窗之后打到盾上面了，就这边其实到小方找园丁的时间还是稍微早了一点点。哎，也就还好，园丁这个角色其实也就是让他追，不过他们有点没想到，你居然没有抓囚徒，因为什么？因为园丁带了化险为宜。哎，确实，可能就预料到了，就我没有想到你会去抓我。哎，没错。哦呦，这边直接一个下板抽刀抽到了，本身自己只带了个单带一个化险为宜，其实确实牵制能力、拉点能力都不太行啊。然后隐月这边的话又有点崴脚了，对，这相当于就前面给自己这个抽刀赚到的收益就有点下降了。现在等下一个闪现，对，闪现是已经好了，跑出来，对，给自己占了个盾。小野明这边，那不急，先踩踩板，对吧？等你这个盾自己会消，是，直接交闪现知道。这还是比较快的，现在这个节奏其实看着还是朝向一个平面、你要真想对于监管者啊，对于监管者的你想争赢还是有一点点的小难，因为外边有个囚徒，九囚徒外边密码机有点快的。对，就看这个手椅吧，这手椅如果不出问题的话还不错。如果说对于羚羊来说想争一下节奏啊，看能不能就手椅去争一个双倒吧。是，这边能找到无心吗？无心也是在脸上藏，能看到吗？能不能意识到这个视角确实不太好看的，确实也有可能求生者他们是想要直接卡满了，然后卡半吗？给个园丁下来牵制一点小机会。园丁确实是比较耐做，是直接摇表了，摇怀表看能不能无伤吧。其实无伤的话对于求生者很赚很赚，无伤然后让园丁下来直接吃一刀，是、哎、可以，还真是无伤了，那这样实在太舒服了，因为你园丁下来我直接拆椅，你现在再挂的话它降低还是一些就是说再加一波起飞速度的。对，就是园丁本身啊，这边还想再摊一下，能摊到吗？摊到了，强行摊到一刀。那小岩兵那边直接倒角落去，园丁他确实把自己的椅子拆掉了，其实也还好。对，园丁是这样，就是他本身自带这个耐坐，然后拆一波椅子呢又耐坐，然后可能再自己点个假妹什么的就更耐坐，我就可以多做个，本来是能做个三十多秒，然后可以现在做的差不多快四十秒。极限的话是那个嘛，10%+10%+9%嘛，对吧？那现在只能挂那一个椅子，因为这个椅子是离最近的一个了。对，但这个椅子也是被拆过修过的。是，那这样密码机你也别说啊，有机会，有真有机会，真有机会，因为这个二座是能做特别久的时间。对。他能做很久，他现在其实能比大副都能做的久。他就相当于就如果没点假妹就做成大副，如果点了假妹就比大副还难做。对，现在就看大副怎么去救了。嗯，是要大副来救吗？让阿策来救。因为阿策手上有个电，他能帮忙一下。是。那密码机其实下来需要帮忙扛。有限度的帮 OB 一下。嗯，看能不能打到针对了。是。这话干脆逼救吧。其实羚羊他自己也知道这椅子是拆过的。阿策是一样帮忙扛的。对。没取出来。看一下另外一台70的密码机已经摸上，是差不多能有机会啊，有点机会，手里还有电的，现在还有78，只要接近了直接电其实就行了。是，哎，电到了，极限的距离，直接翻进板，密码机其实就够了。羚羊这边是已经切了船了，感觉中间不掉了，这个地方是，要够了，直接卡肥胖，这会儿给你打球图，元晶现在就不管了，直接转手换挂。要去追，那对密码机的预判，他觉得密码机可能还不够吗？但其实。已经压大房了啊！大房，你这一刀再拿大房，那这会儿直接亮了。本身挂一波，感觉还有点机会。大门是直接开的，嗯。然后现在就要看囚徒的跑速度了。
哎，不过这也是直接抽倒，但这个有机会，你别说有机会了，是，肯定要挂，就看囚徒现在的话来不来及跑大门了。是的，而且地窖就在这边的半场脸上，就在脸上，囚徒应该不太来得及。他只能再找地窖，可能两边都没有怎么去爬过，就是大门他们知道大门是没有的。 但是他们现在是在赌两百银窗，或者说是四号。是从这个走位来看，应该是不知道地窖在哪。其实就是在赌。<笑>这个应该是越走越远了。这个其实挺可惜的吧。看零二的一些牌点能力了，而迷已经出了，已经是知道你是在两百银窗附近了。这个点位不太好走，跑不掉。就这个电续出来没啥太大作用。如果地窖能刷的好一点，只要不是刷到四号，其实这个地窖还真走了。给他算一下嘛，就是三板他都能走。三。 板的话，有点危险。反正我觉得对面这个半场两个点都有点危险，是对吧？但如果说你是在这个大门或者说是这边角落或者说小房的话，我感觉都有机会走。他的成功率都会是大于80%。先开始，本场对局是由 JR 的监控者对战 ACT 的求生者，由解说童话解说小木木为您带来IBL实赛况解说。 上来直接控伊斯人，想先干扰中场，但是这边你看，先去干扰一下古董商吗？古董商密码机其实他会跑很远的路，对，他想先到佣兵这边，佣兵这边没有贴密码机的，然后回来这边墓地找古董商，又想是直接抓外边密码机，根本不干扰，是这个超远距离一个本体吼是啥都没吼到，是这个陶片机身范围看一下多少，28，那你这样通常密码机是挺快的呀。 这已经，这个其实是买的很快，下一波一次吼就能满了。没错，这在这边像赌你个回头，是。这里看能不能赌到，对，立马好。求生者这边自己也要去算他一个吼的 CD， 是，直接回头喷，哎，躲掉了。这个就是其实能感觉到，就是求生者他们自己有在这个心算他这个下一个吼的一个 CD 时间啊。其实像这样的艾维这样抓，其实有点少见。 因为更多的现在为就是说我先过来打一个控场，然后再去慢慢的追，像你密码机你是不可能完成一个三台，同时我还能一刀一刀去慢慢拿。这里的话直接满了，有一刀。其实当时是开局是有想去控中场，但是你会发现佣兵他是第一时间离开密码机的，他觉得就是没有机会去封动密码机，他就所以直接收回来了。但你这个时候你还敢过去控吗？对吧？佣兵的话，我现在我就硬上手求你也不是很敢过来。是，看一下这直接出圈经典19。 那也就意味着下一波两波44、48时之后会到一个90。对，佣兵其实现在就根本不需要担心，直接上手修。你现在修，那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帮古董商扛一刀，是对吧？古董商根本就抓不到。这话是被迫要回到圈里面，直接闪现之刀。密码机现在也是两台半了，其实这个节奏你对于第一波牵制艾维来说是不太够的。对，刚刚佣兵其实真的是可以直接上手修。 就没必要担心，你只要上手碰，你江武者敢回头去抓，哪怕去拿光速一刀，其实古董商都能拉很远的点，一次人想赶过去都费一定的事。就哪怕我自己交一个护腕，把你人骗过来一波，我给到古董商能拉开更多身位也是赚的。都可以。那你现在江武者是肯定去防备一下佣兵了，佣兵肯定会过来救。而且这一把啊，其实求生者所有人他是没有一个飞轮的。对。所以说他这个操作上限可能就没有那么高。 下来是无伤打到针对，没有带飞轮，也就代表他们没有去办法破这个侵蚀度。是的，这里的圈范围有点多啊，但是佣兵保证自己是无伤，也就是说下一波我救下来可以帮忙扛一扛。现在密码机也就差个一台半，其实还是有点散的，主要是你现在这边古董商感觉 是没有太多空间了，已经。现在算也就是差半台，就看谁能去过来碰这半台密码机。是，而且你看中场和红蝶和这两台其实离得非常近嘛。是。外面比较远的两台密码机，现在你是不好去控的，你就算想要去控，你不敢传过去。对，你只能干扰个5秒的密码机吧，不敢传，只能守。顶着守，顶着守。多少名？他现在这会儿是首先优先是要淘汰古董商，他要先打减员。 佣兵这一手的话，一定要是要想办法帮忙扛了，帮忙扛，然后给到古董商操作空间。但说实话有点难度，这边想尝试去本体，大不了就一直薅，一直薅你给到震慑，其实都行，因为这个人你一定要保住，尽可能打艾维，要保证一个四人开门战。是，但是也会有陶片一个侵蚀度的压力，就如果说这个人你掏不下来，对吧？哇，直接回头这个下一只火星那一套，但是有两人是有这个藏拙的，没错。
也是完成100%亲制度，但密码就不够，又没有能扛到，扛到其实这一局还真有个四人开门，有点机会，对对。那实话是给到了捏捏这边一个控场的机会了，没错。这个插半台其实说实话，在艾维的局里面插的还挺多的。这边是这个二阶落地之后，那先拿佣兵一刀，打这种局就拉扯嘛，拖怎么拖呢？一人碰一台密码机，你佣兵这边受伤了，然后自己去摸箱子，能摸上针就摸上针，摸不出来，但凡你能摸出来个香水其实都好。对，最后还换现在不是主要的，是最后还要看一下他三台密码机留的一个位置。其实这一把的这个留的密码机还行，对，它是独栋一台，再加上墓地台，这独栋墓地还离得比较远，但中场这里你是基本上碰不了的。现在就是不着急碰嘛，你现在也要敢出来深追的话，拉拉队员就可以上手，我过去给一点烟，因为刚刚已经是被附身过了。嗯，是的，而且捏捏手里这边闪现也是好了，看一下这波先尝试叠一下侵蚀度。哎，有下半抽刀，飞行家的这个下半雷弱呀。飞行家这个角色没办法，没办法，没办法，这下半雷弱太要命了。是的，所以说一般他也只能就是说我靠这个喷气背包嘛来拉点。场这边狗狗给点压力，但是那边队友应该也是抱了自己身边这个黑圈一起，赶紧先拉开。都挺多了，他们现在要主要去把自己的道具存一存了。对，因为打到开门战的时候，他们要主要去防备这个闪现。传过来，这个二阶应该是能拿一刀了。有了，是。那现在的话，全残求生者是有点危险的。这个伊森人远古木面直接附上身，给你来一段喷的话，这个成功率是。我觉得是在90%左右，是对吧？现在其实给到捏捏他一个节奏点是什么呢？就是我每一波我都可以先站住密码机的同时呢，我等我的二阶，只要二阶一好，我落地之后就有机会去拿一刀。现在三个人全部全残，谁都不敢安心的去修密码机了，不敢。这一会儿就但凡倒一个人，其实都是对于监管者来说是个大好的一个节奏。佣兵有没有去摸箱子？其实他真的可以去摸一下，你但凡摸一根针也好，还是说摸什么道具，其实对自己来一方都是一个帮助。确实，不过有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因为外面两个队友现在也残了，他必须要给密码机的压力。他如果现在去调状态的话，万一外面倒一个队友的话，这密码机会更怕，很怕。对，因为现在队友给的压力实在给的太足了，导致这个吃刀速度有点快。你但凡这会儿外面飞行家或拉队有一个是满状态，他都有机会去翻箱子。是。佣兵在进行破译，但是现在对于佣兵来讲很危险，一旦佣兵这里吃到一刀，可能就要炸了。是的，他要确保自己没有一个直接二阶落地之后能直接给你刀的一个侵蚀度。是，直接传过来，拆桃片，抓拉队员94%，再传回去。不过这么来回传下去的话，这样拉扯其实拖自己的节奏啊。是是是是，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每一个桃片，它虽然说桃片互相之间它是可以分开去传的，但是单个桃片它还是有40%的。打艾维你要进行干扰，但是你进行干扰的前提你过去能有机会能拿刀啊，对对吧？你这样无非就是说让他们进行多破译了一些密码机。是的，而且他现在中心点如果能拿到一刀就赶紧去击倒，击倒了之后你佣兵赶过来那就是一个双倒，是的，或者说是你能打怕打造一个开门战。他或者这样，就是我状态可能刀没拿到，像这样是先拿佣兵刀，而且是交了互换，他得是每一波落地之后他都能去逼掉一点道具。现在可以其实挂佣兵了，嗯，不挂吗？还要打空场？现在其实挂了，没有人能救。然后那伊森人在外边一控你，飞行家其实也不太敢碰密码机。对，你手里有闪现，你可以再靠一个拉回，然后再去回去控。拉队顶着72%，这边是强行把桃片先拆掉，所以这边还是在给独栋压力。但手里有闪啊。没错。这传送。可以说捏捏这里打的有点谨慎，有点过于谨慎了。过于谨慎了。对对。其实没必要这么复杂的，就是他可以早点把它解决掉的。哎，不过可惜这边没有地下室，如果有地下室直接挂地下室的话，很有可能就绝杀了就。你现在这个伊斯人其实是有一点小难受，刚刚又没能碰到这个飞行家了。嗯，另外一边独栋的密码机感觉能偷够啊。现在就看手艺了。是的，拉队员现侵蚀度已经是在降，因为距离比较远嘛。这会儿是定住了57%啊，下一口82%了。压力很大，压力很大。对，他要保证自己是清楚的100%哦。是啊，这边不是给刀了，那这样的话可以倒地直接把人扯下来。拉拉队这边一个加速直接拉开，佣兵手里还有个护腕的。护腕该交几交？那捏捏现在第一时间先不要管人了，先去把门控。门不能贴，现在谁都不能贴。谁都不能管，先管门。还抓人了，那就可以贴了。还要速抓。是。那这样飞行家那边的门能开了很多很多。但有个问题啊，这样的话你二阶小了。是你把二阶交到另外一边门，你过去之后，他直接交一个背包，才能拉开你圈的范围的。没错，甚至大家有一个悬停嘛。是，传过来，拉开，没二阶。对，有悬停，你现在也不太好拦，但是有点撞墙，不过没关系。佣兵那边门感觉是能点开了。嗯，要打一个时间差，看能不能利用这个时间闪现直接击倒
飞行家的同时，另外一边拉拉队还走不掉，早点挂、啊、不过拉拉队交自己了，我觉得早点挂吧。哎呦，他这那边的话都不这个闪现如果交了的话感觉不大了、哎啊、不过还好后板抽到了。另外一边拉拉队应该是直接去冲墓地门挂吧，我真觉得要不就挂吧，因为你这样再拖下去啊、想拦还好，他肯定要拦一波吧，肯定要拦一波，不好了、拦不住，拦不住，拦不住。对对，他其实想法是对的，这只是说是没有那么快的终结掉。就捏捏他很多的局，其实问题是在于哪呢？你要怎么？比赛画面，本场比赛呢是由 ACT 的监管者对阵 G2 的求生者，是由解说小木木童话为您带来 IBL 实时赛况解说。但是上来的话，伊斯人其实是哪里都可以去的，对吧？但是最好不要去找心理，因为你找了心理，那求生者其实是很乐意的。对，而且小渔民这边是提前拉点拉得非常的远，可以干扰心理，但是不能去抓心理，抓心理的密码机会拖得很多很多的。那边好像是跟无心碰头了，感觉两个人都得是稍微拉开一点啊，还是想尝试着找一找，因为他觉得这个点位可能有机会架住。对，这边给了个二十，可这个陶片没用啊，这个陶片。没有啥都没盖到转得过来啊，而且还是相对是个空地，这边先打重群、哎这个、重群应该是被嫖了两下吧，打掉了。对，两下应该是两下，因为这个等一下看 CD 了。对，可以再一附身，这还是个空地，看多少十八，十八八十九这种进度，再给一口，这里就算喷中了你还是只没用呀，你下一波再来个四十九十八。对，可以再影响密码机，不过他这波其实影响密码机已经影响了三个人了吧，是的，相当于然后飞行家也被赶不是特别舒服。这边是利用重群拉点纯度牵制，是闪现开一刀闪，但是没有给到额外的侵蚀度啊。这下一波阿瑟只要他不回头望，你就没办法。对，哎，但是现在有一个致命的点，就是那边两板一创，他是没办法转的，因为那边有一个陶片。对，那只能往墓地。那边无心如果身边是起那个黑圈的话，要帮爆的。无心一定先拉开了。对。无心一旦要在这里的话，他是会给大家再一个陶片的，对吧？你墓地里边也难进行牵制。这边吼一口六十八，下一波寄生过去多少？但是隔了个板子，飞轮了，哎，飞轮没有交出来，还是有刀。那这个飞轮带的是真的亏了，亏了，亏了，亏了。这个飞轮一定是要第一波不倒之前去交的。虽说牵制时间没有在六十秒内倒地，但是他干扰密码机，干扰还挺多，其实也还好，求生者也能接受，就看你接下来怎么能不能保住他了，因为他手上也有飞轮嘛，下来有一点点的小牵制。这个飞轮就是我还觉得真的是整个节奏都变了，很挺关键的。他如果当时那个飞轮直接把这个侵蚀度清空的话，用出来完全不一样。对，这空间太大了，闪现是交过的。这个飞轮一旦用出来了，这一局的密码机至少我是能保证第一个人上以前是在三台以上，对，三台半吧。现在看看这波救人能不能救得好，羚羊这边是想要打真射呀，天，那边已经是完成了一个七十七，对，飞行家那边是探不到了，是，看空军能不能过来帮忙交一枪吧，如果能过来帮忙交一枪会更好，有点远，有点远，应该是照顾不到了，对，想光靠阿瑟的话，阿瑟有点难，现在就看阿瑟自己了，是，播出去九十二了，飞轮能不能预判到，很关键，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其实它是这样的，就是当你侵蚀度满的时候呢，其实因为你要准备用伊斯人隐身吼的时候呢，其实求者自己也会去博弈，说你什么时候可能会吼这一下，是，他有一个带点预判性的去交这个飞轮，很有可能就会被骗掉。那既然为了稳嘛，对，既然被你去骗的话，我不如干脆不交算了。没错，那现在就有一点小尴尬了，因为你这个阵容脆啊，你这个阵容脆，你等一下怎么过来保住这个阿瑟？是，现在全村的希望就一把枪，是，这把枪非常关键，对，直接完成一个四十九，给刀了，直接交枪。帮助拉点，对，空军也想办法帮忙扛，因为刚刚自己已经被附身过了嘛，所以说暂时不需要担心。对，哎，想直接拉越线去补密码机，相信阿瑟，他们想要第一时间把密码，哎，这个是这传远了，这个很要命的，这是真再拉的点拉的实在太远了。对，再吼一波八十一，这边密码机，你不敢干扰他，他同时心里他是有刚刚被附身过了，对，有 CD 正好没好，对。啊！不过闪好了，闪好了。这个飞轮，但是密码机九十五六极限七八好像一擦到九亮了，亮起来了。死人开门战，这样监管者就有点难受了，因为你闪现没办法处理掉他。对，先控门，为什么手里没闪现的？只能先控门。控门，但是你一次人只要是在这里，那边的门就能开了。对，只能踩板。
还要跟吗？我觉得是要换一下头了，找一下小叶明。这边反正本体已经到学校门了，赶紧那边去。啊，又穿过头了。还好还好，已经算近的了。但你这个门已经开了很多了。对对对，没办法，先站住，先站住。你要是不站住，这块啥都没了，可能就。你这样现在的话，他们可以进行一波拉扯。你有心理啊，心理是代表什么？我到时候给你移情啊，你挽留一过，四个人都有可能是满状态。没错。这个节奏，林阳可是非常不喜欢啊！有点危险，现在就是变成什么，大家都不贴门了，就我不贴门就行了。对，开始给你拖挽留了。你现在传吗？再回来。圈不过这一波逃片倒是给的挺多啊，整个墓地门基本上都覆盖满了。关键现在有一个可怕的消息，就是现在哪怕把空军解决掉了，你挂上椅子，他也能做过你的挽留。是是是，对吧？好消息是什么呢？是对于林阳来说，门不太多。飞轮魔术棒，飞轮魔术棒，有点极限。是，我有在想赌抽刀，但是外边不太好走。是的，脱离不了这个点位，再空一四人，想给他增长这个88侵蚀度，而终结不掉啊。这怎么解决掉呢？这边门又磨了一点了。我觉得他们都有可以去争一争，要争吧。但是我觉得要不也为了保险，担保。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现在的对于林阳来说，优势就是一就是说你的两边门的进度都不太多，是。其二就是说两边覆盖的陶片呢也比较多，但是一旦挽留拖过去之后，他们来了，那就不是你的主场了。他们来了，是他们带着自己的生命走来了。58。58呀，好恐怖啊！下一步是绝对能把这挽留做的。对，下一步只剩10秒，吼道也不够，马上就结束了。对，这边的门你管不管？再老实去，他发现不对，这边人越来越多了。这边全处理得掉吗？你处理不掉啊！就前面你对我爱答不理，后边你已经是也没办法爱答不理了，全往我这贴。现在无所谓了，现在说我这刀我给你啊。这倒给你无所谓的呀。对啊，你现在再敢换挂吗？换挂的话，心里也到时候也是一个满屏。是是是，这个门是能慢慢被磨开的。另外一边学校门又开始磨门了，有点来不及啊！这边学校门又控不住了，脸上就有地窖，但是这边你也没办法不处理心理吧？对，学校门开了，还想控下门吗？这控不了了吧？很难控啊！这时候要取消吗？无心手里还有喷的。是啊，加上悬停，你处理不掉啊！完了，这边是还好，门口是留了一个陶片，门走了一个了呀。这边心里要移情了，哎，出去了。不对，控不住了，这边给这还有喷的吗？赶紧传啊！对，但是卡门要走了，如果没喷到，白一喷了。对，这家中场是有地窖的，要四跑了。四跑你能想到吗？我到比赛外面，本场对决是由加尔的强勇者对战 ACT 的求勇者，由解说童话解说小木为您带来 IBL 时赛况解说。第一个赶路猫，直接先去找一下蛋蛋的方向。是，感觉好像没必要去逼蛋蛋道具了，还是去找没必要。你找佣兵现在无非是亏的。对对对，是追击节奏比较重要一点。律师这边已经开绕了，选择直接到红毯。经验这边没能爆点吗？感觉拉点拉的有点慢啊。对，那这个点位猫是吃到了鱼跟跳，想要骗一下身位摸掉。没关系，这只猫的话只是用来接近的。是的，就看现在第二只猫用的怎么样了。现在翻窗可能要小心了，因为现在它这边有可能就是说是你翻了窗，我就直接回头给你打棍。看一下这个猫跟跳有没有可能能扭掉。如果要强行走窗的话是扭掉，能咬，对，能咬的。这个机关消是距离不够的，忍不住移形了。哎，这个就是你拿到移形识图，就是我移过去之后你避晕。你讲道理吗？你不讲道理，不讲道理，这个是真不讲道理的。现在就看下一只猫了，因为这个点位已经架住了，现在古董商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操作空间了，除非你这几个机关消能直接打中它。主帅，这个预判躲掉了。哎呀，回头一个点子，没有什么太大作用啊。又躲掉了，掉了，三棍全空。哇！啊，中了一个，中了一个点刺，但没用，没用，对，没用的，你没有点到那个模型上面去。那这样其实密码机不好争赢，这个别说争四了，你现在争赢都有点难。没道具不行，对吧？他现在古董商手上的是应该一棍的量。对，
怎么救火，现在就是想要怎么救火，佣兵肯定是要过来的，然后要不要再配上一些人给他去摸一下道具杂技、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密码就更慢了。对，现在对于求生者来说这有点尴尬呀，这个局。那你就现在就是冲着宝瓶走回来，然后把压力看到了、是有机会的，能打到这下一刀吗？过半，没办法、躲一下棍，躲一下棍，就差一棍了。哇，这星爷，这说是我手里这棍子，我怎么交才好、这两个人捏的都太死了。对，也再跟一个跳，这边摊了个板，没办法，没办法，没二六啊，往回脚一倒，最后棍子剩了一丝，是。现在实在是不太好保护。先说这个局面目前不太能四了，不太能四跑了。你别说四不四了，监管者现在是有机会能去争多。对对对，现在就是说进入监管者节奏了，现在是。你现在不敢再来救了，你再敢过来救佣兵过来救就是双倒，你其他人过来救就是给伤害。但是是这样的，就是你现在 ACT 如果你这波不过来救，就意味着你这把比赛你就放弃了，是就变成要去保晋升了，就对吧？看监管者。对吧？对，他们可能就是要看监管者能不能去争到这个四了。主要是什么？你下来下一波移形又好了，直接你卖对吧？我直接抬出去了，我下波就直接续你脸上去了。就这个是不像玉石抵天宝。现在尴尬点是你佣兵不能承担这个压力，然后你杂技可抵出来承担了。对，但你杂技现在还带的是个飞轮。啊，这个耳鸣卡到最后一波，哇，因为这一波是非常的稳，我一定要卡到飞为止。杂技卡脸上，因为现在没办法吧？你外边哎。蛋蛋这个位置有点大胆了吧？到墓地，是蛋蛋的佣兵，只有一个护腕，但是半状态啊，这个抗压有点压力了，护腕掉掉了。他用了有什么用的？他有纸毛啊！纸过去，咬住，晕到了，直接一刀预判，哎呦，好打的。那这个节奏是直接可以给你挂上，然后密码机外面你是肯定要过来救的，杂技过来救，但是也有可能被拦，对你还会被拦，你外边密码机你还需要把那个破了，是不破吗？让律师自己破也行。主要是什么呢？你这一波即使给你密码值够打到三人开门战了，你要三人三跑也很难，佣兵没道具了。如果提前找到杂技的话，这个局面可能就不只是三人。对对对对对，是的，差半台。对，这时间上能把移形拖出来，谁敢救呢？主要是现在你这个位置谁过来，感觉都要被拦的风险。肯定是杂技救。对，对吧？除了他之外没有别人了。而且杂技现在也不敢靠太近，因为他提前被发现的话，密码机都现在没碰，佣兵挂飞之前他的密码机是绝对能压的，现在就要看杂技卡的好不好，以及佣兵下来能不能撑得住。对，但是宁宁说我算了，我不跟你玩这个了，我看到佣兵要过半 了我直接空密码机去了，他要数据了。这一波这里直接晕住，先踩踩完之后跟拿一刀，有刀，确实没什么办法，这会儿让你救。这个方向，猫又回来了，这个猫补跳啊，能补跳，还能跳，但是这个猫一旦要咬到了，对，可能就要出事。对，能补一段距离。另外一边，对吧？你这边密码机首先要兴起，另外一边佣兵是个挂飞状态，你调状态，你先调状态 ，OK 没有问题。在密码之前还是要兴起，啊、这会儿律师可能撑不住了。移形现在已经好了啊，只需要一段跳，一段跳的话，律师就要倒地。现在捏捏对捏捏来说，他只要开门在保证自己这个移形在手里，怎么打怎么有。是，对，这个出刀有点急了，但是没太大影响，因为这边板子都已经用光了。是的，跑得好快呀、啊！是。律师嘛，对，这个位置可以直接挂墓地，挂墓地，然后现在是只能杂技休息，然后佣兵来救，但现在佣兵也是一个挂飞，自己也是个挂飞状态。对，到了开门战，我哪怕换追你佣兵都可以啊。他现在两个人都可以换追，然后你现在杂技还得起心，这种局面啊，大概率是冲着一个三抓的，三抓四抓的方式，是对。有点难了，因为什么呢？因为你现在一个点，你杂技是在一号，你没有办法填本。你就算能填本，你二十四秒，你开得太慢。第二个点，你佣兵救完了之后，你自己也是挂飞，对你，他甚至可以开门战先抓佣兵，然后都可以，都可以，律师也是要挂飞，两个人都是挂飞，对。然后我手里还有个移形，对，因为他现在肯定会放出去一个人，你放出去的一个人，你敢贴大门吗？不敢，你敢贴大门，因为另外一个人他是绝对会，他没有办法牵制，是。反推不了，所以说一旦要被击倒之后，一个移形他立马会空大门，你跑不掉的。这波救下来，所以说可以打律师，可以打律师，密码值差一点。看这个猫，这个猫如果是两个人都能晕到的话，就先劈一刀，打佣兵也可以。先亮嘛，亮了之后他直接放猫加移形，光处理你律师敢往小门的，你门开不完。都得跑，都得跑，密码值感觉极限能够。这波直接跳过来，如果捡起来了，不亮吗？差一点点。那这样的话，那啊。旁边还跟了个狗狗律师。我觉得想这么赌啊，可能是觉得说他会把这个律师挂了，出刀咱只能走一个。他不亮就没挽留吗？但他也可以不挂呀。
但你要是走一个的话，那就也是保金身啊。对呀，就没什么太大区别，还是亮了。那这样律师太难了，这怎么溜呀？对啊，这里现在就是慢慢跟啊，没办法，没办法。而且还有一个尴尬点，现在杂技还没贴上门。不过他如果挂律师的话，杂技能走地窖。是。那您愿不愿意摊嘛？因为他应该是会直接挂飞了。对，挂了保证十一这个走位，我觉得应该还是走地窖去吧。队友肯定是帮爆地窖的。一个疑心过来，哎，一刀脸上去了，看到脚印了，这翻上一大包，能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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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吓人了！哎呦，这个传送门直接传到脸上啊！是。关注比赛画面，本场比赛来说 ，ACT 的监管者对阵 GL 的求生者，是由解说小木木童话为您带来 IVO 实时赛况解说。出生在小门，小门说点位想找飞行家，他还是想赌一赌飞行家这个点位，看能不能找到机会。那飞行家这个角色，这个阵容他肯定会带飞轮，我觉得监管者应该也能意识到，对吧？先放寄生往前放，对，背后这边看一下原生的位置，让你没有办法正常的去挣三丸。然后寄生的话，这个点位再拉出来，看能不能直接拉超脱。两边包虫群来了，对，来得很早。哦，直接想要换找。哎，那这个虫群的话，还得再回头控，是放门口吗？放狗了，直接母体放狗。这个点位也只能进行翻窗了。但是其实原生信徒这个位置有点尴尬呀。九手刚刚过来，小说家，小说家已经在这边旁边给你准备操作了。小说家过来，刚刚是换了个位，然后换位想把狗打断，打一波，但没能打断成，其实有点小亏。这位置在抢一个窗，能拿刀，有一刀，是哇。有感觉既然这把求生者他们打的这种配合，就开局就这么去打，打得非常密集啊。这样小说家密码机其实干扰有点多了。是的，因为你什么忙也没能帮上，然后你还耽误了自己的密码机。这一把我感觉既然求生者打的是感觉像他们要多跑一样，是就感觉打得特别拼，你发现没有？这种节奏现在可能不是很好，同时阿瑟现在也有点难牵制，因为点位被架住了。是的，看这里薄板，板子没能过来盖，没什么空间了。这最后不行的话，感觉现在最后还能摸个板，那最后不行只能去翻出来了，好像有空间了，弹射冲到小门了，还能接一个窗弹，从包围圈冲出来了，这个是有意思的。两边包住，再翻回来，把他过来送机身，是机身，其实也还行，也还可以，还可以。他主要是两边包夹包的比较快，不然的话要给他蹭出个窗弹的话，还能拉个点。这个局面我想一想，佣兵的话看点位能不能被发现，如果佣兵点位没有被发现的话，他可以其实是压满救一手。是不过现在这边人皇机是被架住了，对，所以说这波救完之后看往哪里拉了，如果拉到推墙半场的话，看一下推墙那边是不是密码机也会被干扰。因为这个点位他救下来的意义就是说那没办法，只能被比尔卡曼救了，因为已经被发现了嘛。是因为救下来收益实在不是很大，因为什么呢？你昆虫下来你牵制不了，对，也就是说是一个化险为夷下来倒一个地方。对，但他也得救，因为如果你不救的话，你这边两边都会被架住密码机。没错，但是你亏的点就是佣兵也会被跟成一个机身。是，这边是果断直接是切个闪现，这边是窗弹加吃刀转出去之后直接转回到了倒回小门。没能给佣兵上到，那这里其实还行，是因为佣兵跑得比较快。小手家也是再来了，这个位置。有一点小危险啊！对，自己的身位也有点被架住了。这里可不能闪现先开一刀，这样的话后面一波节奏可以续小说家。状态离谱了，得调一下状态。对，先把昆虫挂了，因为你现在吃闪了，状态一定要提前补，还要再破亿，想把大宝直接破亮，有点贪。那你这样玩的话，是只能逼到飞行家再过来救一手了。是。羚羊现在的话也想要打针对。他得打针对。我觉得还是昆虫在第一波倒的这个位置啊，旁边辐射太多密码机了，有点难受的。现在有点危险，因为你是飞行家要过来救，一定要说先保证。哎，等一下，这个人被无伤救了，那扛一下卡位，这个刀是可以帮忙。要必须得扛。对，他得保护，就是说昆虫他能给到他一点限制空间的。对，你先不管能不能转出去，你现在得先有空间给你溜一会儿，人先不倒。是他要保证这个密码机能破译的更多。是，这密码机先站住了。
喷出还能先挂飞，外面挺残的，有点机会的。嗯，对于监控者其实也有机会。是是是，监控者现在的机会在于能不能有人给这一刀。是，现在接下来如果能给这一刀，他的节奏现在就能奔三以上。他现在是这样的，他密码之前覆盖的挺多的，骚扰挺多的，他现在下面可以等一等自己的技能。是，他可以先站住不急，中场先站住，小防站住，然后推墙这边感觉也能辐射到。现在其实有点危险，有点危险的，有点危险，他没有空间调状态啊，现在。看林耀能不能抓住机会了，因为他现在每一个人都是有机会能贴到的。这边是找吴昕的方向，吴昕手里是有两个呼唤的。看一下最后三台密码之分布啊，墓地一台，墓地一台，然后一台小小门这两台不太好动的，小木加小门。那这样八点要倒的话，只能往四号去倒。主要是现在你谁能给这个墓地压力？现在没人。小说家现在不了呀，对呀、啊。假一给压力，否则你要是抓我，我立马跑。是，还不一定能跑掉。哎，补好状态，补好状态就行。还补了个飞行家还行。是。但是好像不是那个双压状态的，只能调一个起来。那佣兵这边还是动不了，因为当时看飞行家身上是直接冒了个91%，我以为佣兵也冒到百分之。对对对，一般是双压，但这个时间不太够，一般是双压这个治疗。那知道这边过来补机身了，所以说另外一边卡梦赶紧开修。那这样节奏其实是缓回来了，因为林阳他在中间这个时间没有去抓到人节奏。对，你像这边如果要再去追一个有道具满状态的飞行家是不太现实的，不掉的。这个悬停完全是可以直接用。对对对，中介不掉，中介。我不给你机会，现在只要不给你刀，那你现在就很尴尬，因为你现在控不了。你想拿佣兵的刀，佣兵你处理不掉。佣兵呢，找个安全角落给自己没事去一去，只要不给续上节奏，对吧？飞行家呢，给点小门压力，剩下的话其实就是墓地爽修了。林阳现在就难受的点就是，我如果管墓地，小门的密码机你就能碰。对，如果说是我管小门墓地的密码机，他也就能也能碰。对，所以说其实林阳他错过了最好的一个节奏点，就是说在那个飞行家状态没被调起来之前能拿到一刀就好了。没错，就是你不管能不能拿到刀，你逼他们道具都是好，是对吧？这话是闪倒了卡梦的小说家，这个倒的位置可能有点要出事啊。因为他倒在正中间，如果他没倒到四号，如果能倒到四号，其实密码机他干扰不到。不过这块板子没处理掉，感觉还是要你没化险为夷，往前面挂。对，现在问题是你没有化险为夷，然后他手上寄生看等一下什么时候好，然后再能给到佣兵一些压力，因为接下来救人肯定是小夜明过来救。是，现在问题是什么？打到针对，打到谁的针对？小说家的针对。但小说家他手里是有飞轮的，有飞轮，有一点点空间，就看能不能预判到这个。对，然后再另外直接闪现，哎，状态说有机会能拿这一刀，怎么说的了？看卡布的博弈，看卡布的博弈，空地哦，飞轮躲掉了，还真被他躲掉了。那这个节奏其实又回来了，又回来了，因为吴昕那边佣兵会给压力嘛，他自己去完之后就肯定是去抢密码机了。他这个针对一定是要打小说家，为什么呢？因为小说家这个书已经吸出来了，对，他是肯定能救人的。他只有一刀的机会，对，这是只要被你飞轮博弈掉了，就节奏又还回去了，再换位，送个砸头，是的，没办法的，小说家最喜欢这个了，是。那两台墓地和小房那边其实都拉扯挺多了，小人家现在就不给机会，卡梦就直接拉远其实就行了。对，要在原地驱其实也可以，只要能保证驱掉其实就不过这边有飞行家帮他驱，我刚刚说卡梦自己手里没驱，那行，这个肯定是能驱掉的。是的，驱掉之后的感觉就又有一套管不上了，现在就可以求稳，我直接补状态，我不给你机会，我跑哪里补状态，我跑四号，这一波只要有两个三个人有两个人状态调起来，这基本上就给你扼杀你的梦想。这两个人好自信啊，我是他就笃定了你监控者，你敢过来吗？你不敢过来，我就直接在墓地外开摸了。你像这边要过来对吧？那边小房密码就夸夸掉声音了，听到声音了，赶紧回去看一下，赶紧回去看一下。那还是红牌，那边就是安全一点。对，那如果这样回来再补机身，那边应该是一个双压治疗吧？应该是。这两个人是一定要摸好，尤其是小人家。双压一下。现在佣兵也是可以撤走了，撤走去哪里呢？自己慢慢驱完之后给自己补道具，这样对于最后的开门战都是能求一个平稳。对。这把就是只要状态这波调下打到开门战三个人的话，就基本上冲着平局去了。因为现在压力是不需要给到你佣兵了，你现在就需要走就行了。你往哪走？你往四号走，该摸哪个箱子你就去摸。红毯你可以摸，四号你可以摸，一号那边也可以摸，你都可以摸。前提是要给自己把这信徒压好。是，但是这个位置是有可能要吃刀的，但吃刀一定是要倒正三的，不能倒地下室，倒地下室会给到监控者机会的。对，不过另外一边我们看到也是小夜明跟卡梦刚才想是不是，这状态都调起来嘛，双压的，对。哎，这里是给到林阳一点点的机会了。那卡梦试试墓地密码就是能压好的，没错，这给到了一点点的地下室的机会。他赶紧调信徒过去先管一管，来不及的，他现在是必须要赶紧挂地下室，不能再拖这个节奏了。对，再拖这个节奏，最后的机会了，他可就打不了了。还要拖九十多，他想那个双线操作，密码机是肯定能压了，你管不了。那还是挂地下室吧。是小说家的话，现在完全我就可以离远。哎，这个位置一旦要知道，哦，飞轮过了。
这个位置要是吃一刀，你想说加密码机，你敢换位直接开，那你接下来就可能会直接倒。是的，没能打到针对，那就没了。他这波地下室不是双性图的，这地下室守的一点意义都没有了，就收益不大。是。那两个人也就直接出来，小说家现在也是已经吸到了一半，脸上性图有闪的。手里是有闪，直接闪。对，闪倒那边还没贴门，感觉还有点机会吧。嗯，小门现在已经差不多要贴上了。是。一人，怎么说？一人一杯门。没有，大门这边没有，看一下啊。小门。哦，佣兵再贴了呀。佣兵这边再往小门赶。他小门要开了呀。等一下，林阳在干嘛？他想守门，但是他又没去守。那你这样。多换一个擦刀，多换一个擦刀，那另外一边门直接开。那这样的话，原地属于是小愣神啊。就有点最后开门战有点犹豫吧，有一点犹豫了。如果他当时直接去后小门的话，可能还能有机会去拦一拦，或者说是干扰一下，对吧？但有个问题就是，你其实那个墓地这边你早晚要去处理的。对，现在进入比赛画面，本场对局是由德武战队的监管者对阵 WBG 的求生者，由解说安将和头鱼为您带来的 IBL 实时赛况解说。来了，这边直奔墓室而来啊！对，是的。那这样直接往里面拉的话，其实可能第一刀给的会比较快哦。是，因为这边只有一个窗户。那墓牵制割据的话，就是得频繁的去马上得对路易形态了，然后去找板子嘛。是，去博弈这个小短板。这个位置的话还是不太好转啊。我们看一下佣兵这边并没有选择修桥上，是想过来先破三连、是的，再骗到了，又要交一个马上一个段路已经这刀给的很快，其实这个对这样牵制的话，其实整体的牵制时间不会拉得太久，大概我觉得能六十秒已经不错了。对，牧师这个角色他其实虽然说比较克单刀，但面对这种位移能力太强的角色还是没有那么好打的。他只能说就是我不会秒倒。会被你打一个就是快速什么三十秒这种直接把我击倒，对对对，这边没有交出来，没有交出来啊。那开局53秒钟，非常快的一个节奏，而且终点这个半场主要是求生者比较头疼这个半场的密码机。没错，你看幻赫他就没办法，他必须得跑到这个位置来修。对，因为不拆这边的三连的话，等一下割据在这边就控这边，你这个阵容基本上遭不住，没有像冒险家囚徒这样的角色能够连电。然后回忆这个位置他也应该是被定到了，看到脚印了。是，不过呢，木偶师这个角色他好就在于，就是说他救完人之后，如果能拖到这个幻影唯一结束，他还能二六，对吧？他还能用自己的道具。这个有点难吧？想擦双倒，不好说，对吧？那现在确实有机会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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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你现在是移形，对，也不绝对嘛，对，只是说有机会。移形的话，这个窗台能不能交一下？这幻影唯一应该快结束了。看一下，好像有点机械，可以吗？可以吗？可以，漂亮，非常机械。对对对，这个就多牵制很长时间。是的，是的，是的。那这样的话，这两个板区应该能玩一下啊。比你踢板，有没有机会进前面那两个双板？应该没。这个位置还可以再补一下，但是基本上转不走。可以。哎呦，拖到时间了，拖到时间了。这逼一个护腕的代价实在是有点太严厉了。感觉兔一鸣这边想是的，但是给自己摊的有点逼了一个护腕嘛，然后多牵制了大概有15秒。对 对, 对、有15秒。再挂上手里这个移形的话，目前是一直没有用出来。而且这一波其实可以考虑让其他队友救，但还是幻赫贴过来了。木偶师他其实跟心理有点像的。移形了，这边移形过来想逼一下原地，要不要打一下状态？压力，那想原地想棍还是棍，训不出来呀、那这样那边得救。人是被救了，但是位置大概是锁定的。对，而且淘汰进度等于没卡嘛。对。这边开始打激励条，是的，必须要保啊，一定要把它保到这个。我感觉可以先把这边的板子先过了。找到，等一下，兔一鸣，防御派错了。他觉得有人躲在这里。坏了，这个人不能丢啊！他觉得有人躲在这里，已经开始了。坏了，已经开始了，那人应该是肯定丢了。好嘞，拉走了。他肯定是丢了，找不到了，完了。他只要觉得有人躲在那里，他肯定是丢了。而且这边换和他，等一下，他好像没走。没走的话，没走丢了也没完全丢。对对。这个如果刚才往那个桥上拉的话，直接拉的话要重新开始追击了嘛？等于重新开始追击了。
不过现在呢没关系啊，现在还是能牵制一下，再开路易形态，再开一个路易，但是前面这个短板不好溜了，而且这边只能拼反应了，只能博弈了，但是一个前后的抽刀抽到了，但目前来讲还是偏平吧，尽管剩多一点，尽管剩多一点，感觉局内的话确实，但是开门战有机会多抓，我感觉，对对对，开门战有机会三抓这样子，哎，这波还是双方感觉都给了一点，是对，一边是没找着，一边是没走。感觉刚才莫世如果能找到这个机会，意识到这边人是丢了的话，直接跑。对对，他可能蹲一下或者拉下距离都行。对，然后队友这边不给机会，赶紧去打一下状态。感觉如果四个人状态都能打满的话，这个局是有机会打一个四人开门战的。是的，对，我们来看一下这边追击原金。接大龙的节奏。是，刚才的话，大龙也补成满状态了。刚才应该是有个秒盾的，没有问题，直接续出来。那这样的话，这期时间就要往后拖很多了。对，带一个板具博弈，直接过板，哇，太快了。而且你现在的话，你两破译一定是两边都要破译的，所以说他打倒之后再去交移形，他有机会控住。是，打倒直接击倒。看到你两边都有人没关系，先挂完之后逼你一个人过来，然后我再去管你修那个人，哎、修那个人必定是半状态的佣兵。没错，这个就是监管控的一个思路。现在我先把人挂上，然后我再开传送门，对吧？嗯。哎，佣兵就在这修，哪怕我逼你护腕也行啊。等一下你开门战会弱一点，不想开传送门直接过去。是的，想留残影回来。他这个歌剧本身的熟练度跟机动性都很高啊，这已经跟开传送门差不多了，就是赶路管赶过来，对，是的，板子先破了。那这边哦，感觉可以无伤救啊，直接先救了呗，要不然这边要深追了，得救，对，直接先救了。甚至我觉得都可以摸嘛。嗯，对，得摸，因为他不然的话，他有技能在手里，是是，等下传过去是一个二挂的秒上，对，他自己还有底牌的呀。这边佣兵好像要倒了一个滑坦，哎呦，这一个换状态刀啊。可惜砸的是挺好的，但是还是吃刀了。对，因为歌剧实在太快了嘛。对，他熟练度太高了。刚才是抛出一个滑坦，中间根本没有一点点的停顿都没有。你看他们现在如果不摸的话，你园丁到底是修机还是救人？那只能修啊。你修机，那你那我传送你啊。对，而且你是一个二挂，对啊，如果说你来救人的话，那我拦到你也打不了。主要是刚才拉队员还摸了一下道具，但是那个道具只能在那个地上，他不能运，对啊，他也不能运。只有园丁跟佣兵可以用，他这波一定要补状态的，补状态吃传送，看直接传了。大龙这边怎么抵挡？对，挡不了啊，有一个盾可以，盾吸出来，马上就要倒。接窗弹，前面板子能进吗？很难。哦，板子已经被踢掉了，对，那不行了，倒了。然后这边等于说你分身乏术了，对，你去救人，你再回来来不及了呀，来了被拦截。所以说刚才一定要补状态，他们这个角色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没哦，说实话，真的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或者你要不然就让拉队员修，对，你就赌你传，我就赌你传，对吧？对，可以这样传过来，如果是个满血，造一个血，然后对虚盾去救人。对对对对对，你要么不打状态的话，想抢节奏，那这个抢节奏的人一定得是拉队员。对，兔子一鸣他这个角色很对，是，但是求生者这边就没有防到。那这样的话，只能把人卖掉，这个园丁一定是救不到了。是的，兔子一鸣这边如果意识到现在去找佣兵的话，这个局是要四抓了，只能争取去走一个了。对对对对对，你看现在换盒贴过来，但是光没有花球了呀，都不够，没有花球了，对吧？他这个淘汰进度他都救不了。对，现在就算给你两个花球都救不到嘛。嗯，刚刚救佣兵的时候已经把花球全都交了。是的，然后现在只能把园丁给卖掉了。卖掉之后看看能不能走一个了。现在传送没好，好消息是现在传送没好。对对对，拉扯一下开门战，赶紧就是把密码机先开了。你传送没好的机会，我打你个时间差，看看有没有机会去走一个。嗯。一旦这个传送拖出来，那这局是真的是太难了。但感觉就是因为他也不着急。他肯定不着急啊，我不打呀，我就等传送啊。对，你现在肯定也不敢开啊。你敢亮我就秒你。对，你不亮的话我等技能，我秒了你之后还能传。太聪明了。下板。这个反向板的话在狮子楼，他这个位置很远。对，主要是现在有滑坦，你也不敢盲目的去拉距离啊。哎，这边有点稍微有点卡脚，但是问题不大，这窗还能发挥不行吧？哇哟，好秀！哇，极限的一个拉窗，漂亮。那这样的话有机会走一个，有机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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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反局博弈倒了啊，又翻回去了，我的天，万鹤好秀啊，哎呦，这短板博弈，但是这块佣兵能抢点门吗？佣兵抢点门啊，83差一点，但是再开两秒就可以了，但是如果这样的话平不了，本来有机会平吧，如果抢点门，对对对对对，但是好像只能抢点门，因为去地窖好像没有，我觉得走一个已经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确实，真的是一个多抓，这个完全靠幻鹤自己的一个个人能力，对，拉扯出来的一个人啊，真的在 C， 幻鹤这把真的太 C 了，他赛前那个状态就感觉出来了，这边已经开，但是开不完，确实，这个门真的是差一点，确实开不完，对，98，可惜了，太可惜了。那这样的话也是监管者开局在第一把拿下一个三抓呀，其实已经是可以接受了，但是比较比赛
场比赛的时候，德武战的求生者对阵 WBG 的监管者，有几位头一九安将为你带的 IVL 实时赛况解说。来了，我们看一下这边还是想追击一下病患，那这追击病患的话要在这边先留一些残影在这里了。嗯，他是最好是在这边留，台上留完之后从另外一个方向架他。 对，等一下你再过来我就有残影，那你钩锁不太好拉，这样的话站台不太好绕，直接要去两百一双牵制了，直接拉钩锁一个爬。艾琳这边的话是预判到了，速度很快，一个过板，但是被盖到了。陈某人的板具博弈非常稳健，常漂亮。是的，这样你回溯回来的话还能进这个滑梯上面，就不怕你回溯了。对，但是哇，差一点点，哎呦可惜。是这样的话其实前期的牵制节奏已经是稳住了，算是你看现在我在拉钩锁到终点站里面上面已经很稳住了，这个牵制很好了，完全稳住了。是，嗯，只能交技能过来。对，你等于是一星开第一刀嘛，但是现在板子都还在，这第一刀都不一定有啊。那应该有了，应该有了，前面应该有了。哦，不想拉钩锁，直接要 鸟，直接要鸟啊！陈某人真的稳健啊！这个牵制有点厉害，主要是第一个板太关键了。是的，太关键了。啊，这样的话还要再拉钩锁，不拉先吃刀。嗯，从另外一个方向拉吧。对，也可以，因为这边板子你没有踩嘛，得绕一圈。是。但是我们看到密码机其实还是比较慢啊。嗯。我先，但我觉得他这个钩子交出来差不多了。哦，差不多了吗？对对对，差不多了，因为这个板区还能玩一下嘛。是。博弈，在板区博弈抽刀，哎呦，好稳！你看前面还有一个板，是对吧？这个板子再下，那你再踩，直接踢，我再上站台，倒到角落里，是不是三台？这个牵制时间已经是七十秒，我觉得有七十秒了吧？七十秒，七十多秒，七十五秒左右了。对，就是一次牵制七十五秒左右了。个人牵制来讲，已经特别特别的完美了。挂上的话，差不多快三台。这种大地图你能溜这么久，基本上密码机完美了，已经是完美了。对。应该有七十五秒到八十秒左右，而且它还是没有飞轮的，是吧？就纯双弹。对。我们看一下，有人在这边破三连啊、哦，是白纸的先知。对，先知的话带的是双弹飞轮，这边想弹，艾莉想弹一下，滑弹抛出来有飞轮，飞轮只但是，哎呦，不太好瞧，这个因为是空地嘛。打掉一个状态那边，但是换来的是佣兵的一个无伤救啊，其实也还行。其实佣兵的状态可能比先知会不会重要一点，觉得呢？确实，对吧？这个换状态完全不亏，完全不亏，对吧？你想掉状态的是佣兵的话，我救援妹在后面可以拉扯，对对，可以拉扯你啊。啊，但是主要是密码机被耽误的比较厉害，嗯，亏的是这个。先知主要是第四台、第五台，你现在没有在修嘛？对，先知的话一直没有破译。这样的话，你压满救人，你还得保一保才有机会够，不然的话就是。够肯定够不了了，对，这个绝对是够不了了，够不了了。就是看控制这把枪能不能发挥多一点作用，然后去打一个三人打半台这样子会比较理想嘛。现在够应该是不太好够，我觉得也不绝对吧，也不绝对嘛，绝对吧。你就是压满救完了之后开枪，开枪，然后扛刀，嗯，疯狂的扛，对，疯狂的扛，疯狂的扛，就不要命的扛，对，来了，救下来，但有移形啊，但是有移形，而且拉不开，甚至移形都不用交，你看，他们但是断影了。哦，刚才毯子结束了，先移形压入位置，哎、能不能中？直接把空军先击倒，那我可以从左边上去啊，我不让你翻那个窗就行了呀，对吧？你只要不翻不了这个窗，你就活不了。确实，因为你进不了前面的板窗交互区那边的。这个位置的话还是不好清。这边全是劣质板窗吧？对对对，这个小短板。结果板，哎呦，对，小短板，漂亮。就怕在我像个愣头青一样，我从右边追，然后你翻窗下去进前面全是优质板。其实这边密码机差的不会很多嘛，如果说他能转到那边板区就。那现在问题来了，这边有地下室，空军如果挂地下室的话，这个局要多抓了。是的，要多抓了。还好佣兵现在是一个满状态。还好是满状态。再救一波人。现在佣兵要是半状态，先知是满状态的话，这个就有点玩不 了。对对对，对吧？有点玩不了了。那就来呗。感觉卡着麦了吧？要不然。这个不能救了，卡着卖了，救了主要出不来。两个护腕也可以，没化险唯一还得掉状态，控制主要出不来，然后佣兵还得掉状态。救一波人的话，他等下技能又好了。对对对，但是现在被发现了就没办法了。嗯，被迫要救了，被迫要救了。好像不想救，但是这边会给刀啊，直接一刀。那人救不下来，这边佣兵只能牵制了，牵制到先知那边也好。他主要是想卡满吧，因为密码机还没有好。
哦，艾莉这边不追呀，想要什么？先争四抓。那这样的话，佣兵可以救人，对吧？那我现在要。但是先知一旦倒在这里，密码机完蛋了呀。能牵制，他一定得拉走。双弹飞轮能牵制啊、哦？不好说，这个板子一踩你就不好溜了。那确实，踢板你就没办法了。反正你下我就踢嘛。嗯，还有一个飞轮可以博弈一下。是，板局博弈很稳。哎呦，但是这边实在太快了，飞轮，哎呀，这是一个预判，从后面推了一个飞轮。现在佣兵是半状态，他有移形可以去拦截呀、啊。那就看艾莉的排点能力了。嗯，一旦拦截到佣兵的话，这把就要多抓了。对，蓝已经提前站好位置，我们看一下艾莉这边在找，阿米亮起来了。哎呦。这边有能感觉已经大概感觉到位置了，好像知道人在这个位置，对，大概知道在这个位置了，但是方向不太对，对对对 对, 对, 对，方向是不太对的。一个回溯，耳鸣还是在，那人有点排不到，密码机来到了四十，有点机会吗？有机会，有机会，有机会，有机会。这边如果一直找不到的话，压到满是有机会的，唯一的问题就是先知他没有回光返照，是。这个距离哪怕发现了应该也能救、感觉已经没什么点位了，要找到了，要找到了，已经差不多了、哎、排到了，排到了啊啊，哦，弹幻了、哦、弹幻了听到声音了，听到弹幻的声音了，这样打一刀能救下来，怎么说有没有一种可能我现在直接关你佣兵啊，可以啊我关佣兵你可以啊，对吧，关佣兵你们俩机没压好，你们俩机没压好，然后先知的话是个双弹飞轮，先知不敢救啊，对啊，先知你救不了啊，你关先打你一刀，你技能是暴露的呀，是的，哎，等一下，鸟吸出来了！哦，哎呦，怎么说？那太关键了！桥头自然自然起吗？哎呦，那现在打佣兵都太关键了，这个鸟密码机亮了。哎，佣兵没护腕，佣兵还是会倒。嗯，但是好消息是你现在是移形，不是传送，你没有那么那么远的一个。说走一个，走一个是可以的，都可以了，对吧？现在你移形不一定能拦到先知啊。先挂，先挂，先知好像没走，还是这边。白纸的话想对偷一下，他想来一个反，想反心理，对对吧？知道你挂人往那边，肯定我肯定是走不掉，我一定是走不掉的，那我就直接走你脸上，我就不走了，我干脆就不走了。哎，对，你要是贪的话，我说不定还能给你来个釜底抽薪，给你来一个声东击西。对对对对对对对，这边一路到七点七点门七十开不完，那有回溯，现在要不要考虑先回呢？哦，点的终点门不救了，发现先知不在，我就走一个，还敢追吗？还是要追一下的。直接击倒，但是这个门应该坐不回去了呀，这个距离。坐不回去，然后那边也不打算救了，就走一个。嗯，救了的话，反而我会被你拉扯嘛。门点不了，你这边再来回来的话，我来回拉扯还会被你四抓嘛。那他回不去，但是先知这个距离也救不到了。救不到，就三抓了，三抓，三抓对三抓了。相三抓。对对对，主要是那只鸟，那只鸟太关键了，没那只鸟是要四抓了。如果说先知那个时候没有吸出鸟，那就是一个稳稳的四抓。四抓局，对。现在进入游戏画面，本场对局是由 WBG 的监管者对阵德武战队的求生者，由解说 N 将和头鱼为您带来的 IVL 实时赛况解说。来了这边开局直接奔木屋来啊，找心理，那窗口先放个家嘛，对，心理没有躲，直接选择出来牵制，那其实如果直接出来牵制的话，其实是比较难牵制够的，像湖景村这种地图的话，最好开局先躲一下，然后让你先找一会儿，嗯，对吧，对，你找个二十秒，然后我再出来牵制，那我就有机会把他现在很尴尬，两口被封住了，没地方转，是的，那我现在钩子不交、哎、我板子踢了我再给你一刀，打你一刀，然后还有钩子呢，亏的呀，这样的话我勾过来你又要吃刀了、嗯、是的，怎么说只能卡这个木屋的，可以勾那个草垛嘛，要不要考虑 勾一下这个草垛，不勾他直接移形、哎、但移形的话位置稍微还行，勾草垛拿一刀，拿一刀，然后还有一段勾，还有一段勾，但这段勾应该是勾不到了，稍微用来位移吧，对对对，把他那个基地给卡 应激给卡过去、但是时间到了，时间到了、嗯、对，那这边再布个家，把这个板子先封住，对吧，是的，刚好再等一个钩锁，对、嗯、你大概就是牵制一个两台半中规中矩的一个时间嘛，你想牵制够基本上是不太可能，但是海边的话救人也有压力啊，对，他海边就是研究了那个这个地方嘛，对对对，被勾人然后把他卡进去，这边一个板区博弈，
直接抽到没问题，两台半吧。就如果你想牵制够的话，最好前面还是先躲个二十秒，谁让你先找我一会儿，对吧？如果加上躲的二十秒，如果有躲的二十秒时间就够了，差不多差不多就差不多了。但张图也你修也慢嘛，对，他补密码机很远，是就目前来讲现在的话肯定是不够的。是的，哎，差一点点，哇，打一个超远距离勾啊！哎，那这样的话直接摇表，这个位置被压得很深啊！是的，艾莉好像就能感觉能看到你一样、啊。对对对对对，但是还是稍微回防了一下。再摇一下，大概知道你位置。打到了，找的太准了。这边勘探员来了，那不打算交这个钩子了，这个钩子拉不出去会被勘探员打断。哎，勾到了，勾到了，但是把自己吸过来，还是打中了心理。我的天！哎呦，好危险啊！这波求生者其实没有配合好。对。最好是什么，就是我看到有人给你压力，心里直接走，然后等他要出钩的时候直接打断他。对，刚才感觉刚才心里是犹豫了一下在那边、嗯、对吧，稍微等了一会儿，走位了一下嘛。对对对对对，走的稍微晚了一点。那这样子的话，你看到有人没有修密码机，而且也没有 OB 到、嗯、那就是一个什么副作用，副作用，对吧？这就是 OB 妹很头痛的一点。是的，一旦你没有起到效果，你这个团队你来 OB 就必须要有用，对吧？对，你一定要拖到时间，不然的话你就等于没有破亿，就伤了，就场上少个人，而且你现在这个人救了也尴尬，不救也尴尬。技能是好了，一星又好了，现在。对的。勾一下。勾一下。打一刀，不打。想打针对吗？打针对啊。哎，站住这个位置，不想被弹开嘛？对的。弹的比较近，弹的很近，对吧？然后我要不要再等一个钩子呢？直接打也行。而且你不然 OB 了，因为你吃过一个钩子。这个只能直接走。再过来的话，我就把你秒了。这个只能直接走了，这个赶紧跑吧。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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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跑了之后，还敢来吗？不敢来吧。不敢来。好了，那我现在不管你了，我要找你队友。找也行，找他也行。这边有没有地下室？看一下密码机吧，我觉得还是得看看密码机。主要是可能考虑到大船这边有一台密码机，如果走的话，勘探员会直接接手。嗯。太快了。是的。衔接这个密码机的时间太快了，他感觉还是得走。高低差他不好过去了。对，因为这一行飞脸上。那这样的话，看能不能勾出来，勾出来了。哇！你看，太准了。你看，这个就看到大副这个救人位，他是很容易被找到机会的。这个感觉是不如守墓人了。你要这么说的话，这个要守墓人直接就顿产了。顿产吗？直接就你二阶钩锁，对吧？破你一波钩，破你一波钩，拉走遗产机。对，大副还是压力太大了。那现在飞行家还敢修吗？哎呦，还好，走位非常秀。还有大喷，这个应该能过去的。哎，直接放夹子踩夹、啊，两个夹，他想吃刀，然后让勘探员那边救吗？他应该是想把这密码机给抢亮了，但是现在来不及啊。哦，强亮了，然后自己救，但这样的话，对，因为他这才99嘛，他是救不了了呀，这样救不了了，救不了，救不了了呀，崩了，完了，防飞轮，四抓了这个局，对，目前来讲就是一个大概率四抓的一个走向，对吧？因为大副这边可能考虑到陈某人这边可能考虑到大副这里没道具了，如果我直接过来救的话，救下来大副会秒上移，对吧？我这边也不好回来补机子了，嗯，自己这边也会给到压力嘛。但是这样的话会直接崩盘啊！选择自己去扛这个压，但是没有扛住的话就会直接崩盘，没有办法。现在就是找到勘探员就结束了，找不到的话勘探员得自己想办法去找地窖。地窖的位置还是挺近的，在海边嘛。有飞轮，有机会走。对对对，看艾莉这边的一个嗅觉了。他其实我切一个插眼在这，哎，刚说完就切了。对啊，切一个插眼的大船的话，不就躲不掉了吗？怎么办？直接被逮捕了，这个、再防飞轮，直接一个磁铁弹开。对啊，你还在给我碎碎，我跟你不讲道理啊！我有技能啊。确实。这样的话基本上很难走啊，你很难过去啊。这个飞轮得十个飞轮吧，一直飞轮，从这个路上一直飞轮到地窖口才行。双人训练是吧？对对对对对对。就这个位置想走到那边海边的地窖口，确实没有升级了，没有升级，这插眼一切就没有任何一些。对对对，我这边夹子全都布满，然后我也不着急，插眼先插上，对吧？我 buff 负面 buff 全都给你叠满先。我仇恨重要。对对对，插眼减速，是夹子卡位，全都给你叠满啊，不着急啊，我等夹子，对吧？我多放几个夹子。磁铁吃上，想弹，哎，打断了，打断了，有没有机会手上有个飞轮？这个板子得盖个板，哎呀，这个磁铁有点着急，感觉距离还是很远的呀。再插眼，那你不敢下去，这钩子又好了。等会儿绕一圈吗？但是鹿头它速度太快了呀，它直接拦截你，怎么办？主要是下面还有插眼能看到你位置，完全透视啊。
哎呦，窗不敢翻，这个博弈压，然后就压住你，然后就压住你，然后再翻过来，对吧？对，我先压住你，然后再减速，再勾，再震荡，那你得交飞轮了，交不出来，办法接四抓，好凶。是的，这种比赛，本场比赛呢是由 WBG 的求生者对阵斗武的监管者，由解说头语解说员为您带的 IVL 实时赛况解说。来了，我们看一下，直接一四人出动啊！这边开局的话，这个走位好像不是想去找佣兵啊，往右边走，像往杂技的方向去找。杂技这边破译，直接开始破译了，那这边可能要被寄生了。先干扰嘛，先干扰。对，来了，直接寄生，我现在先不让你修。对，然后他是不着急的，他就先把这个密码机给你锁住。我觉得现在本体，要不然先去管一下佣兵，然后这边伊斯人来找先知会好。他就是要加先知。对，抓肯定还是要抓先知的。是的，哎，直接喷到了，喷到了，这个很关键啊！这个等一下我给你上一个寄生落地，你就五六十了。你看，是的，而且我都不落地，直接就卡你的位置。是，因为你先知你不敢看嘛。对。这样的话，他等一下下一个伊森的喷好了，可能第一刀就有了，这个时候就会很快。你看，是能不能躲掉？没躲掉，没躲掉。那这样的话有刀了，给飞轮可以。这还好啊，极限按出来了。那这样的话能交出鸟，骗鸟对吧？对，鸟被骗了。但是他可以贴着你啊，我不打嘛，你交互我就喷你。你看，还喷到了，还能喷到，打断交互，然后这边又要攒满了。八十六，等一下，操你还不翻不了啊？你翻不了啊？对吧？你翻不了啊，你这怎么翻？我想要好的呀。坏了。那这样的话，击倒速度可能会很快。他把伊斯人再招回来，你可能还是溜不动啊。还好伊斯人比较远啊。现在好消息就是伊斯人现在离得比较远。他要边追边干扰一下。是。他得先把伊斯人先调回来嘛。伊斯人实在离得太远了。招回来。对。哎，有点迷了这波操作。没事，伊斯人移动速度比较快啊。哎，这波操作有点，说实话没有第一时间想好。是，窗弹啊，直接。寄一个过来有闪现，他还是限制不了。对，直接飞过来。密码肯定还是不够的。想记一下祭司，要进大洞了，进大洞了吧？要进大洞了，对，能进，这边拦不住啊。艾维确实，但是艾维赶路能力够的。但是这样的话，密码机有点太多了吧？因为他现在没有鸟了，他倒地，你那边要摸的话，我一身上去的是来得及的。但是现在密码机有点太多了吧？你看，还好，已经三台了，还好，这个图可以接受，可以接受。要如果是别的图，那接受不了。这个图真的可以。对，现在机身再过来，哎，你这边能摸起来，摸起来，先牵起来，很帅，然后再给个气球刀飞轮，再打洞，哇，太秀了，坦克。还好没给状态啊，这波要是给状态的话，二阶了，把大洞处理一下嘛。对，这波要给状态的二阶了，要。但是你剩下两台密码机，你补的慢，因为你两个人、三个人刚才都在这个地方，是，对吧？是。把伊斯人再控走啊！这波打完手语就二阶了，但密码机的进度已经非常多了。是的，这样他伊斯人记一下，还能去看一下球子的位置。是，喷一下，没喷到，打一刀。这边也没有二六了，先知是有鸟，不，这边有闪嘛？哎，想省一下闪，好像想用二阶去做一个终结。传过来，那落地长满。哎，但是双弹，问题不大，等一个喷。哦，这个喷没躲掉。就是那个你身上那个伊斯人那个喷是很难躲的，是，一定要就是看自己的背后。是，这样的话二挂上乙啊，上乙之后这边考虑要把伊斯人就这边干扰这边的密码机啊，这台密码机应该是比较多的，应该是91的那一台。喷满佣兵再传过来，直接弹换弹走了，这边是躲掉了。那你现在这个密码机还差半台不好补啊，36的那台。不太够，对，差三十六。机的位置也被发现了，等下在上面寄生一下。想过来两个人一起救嘛？好，佣兵去把那台大一枪。他这位置寄生有点早，不然都可以在上面的平台再留一个圈。祭司这边过来给点压力，然后想打断他的洞，并没有打。对，哦，好像打断了，好像哦，没有。第二个洞打出来了吗？哦，对，这打一刀，三个人都钻洞。那这样的话又开始保了，没事，开始保了。下去，伊斯人也能下来。对，然后再寄生先知。
等机身的 CD 嘛，对吧？机身先知，然后再传下来，传下来，二阶全部直接一百，全部一百，对，全部侵蚀，然后打倒先知。是，那你这个宝没收益？没收益，确实，这个艾维的话，确实是不怕你 OB 的啊，除了开单元，啊，身上如果挂个铁的话，那就不一样了。对对对对，这样的话中场再干扰一下。不好修啊，那你不好修了，这个要被压住了。那这样的话慢打的话，其实对于钱来讲，这个密码机如果亮不亮，那就有机会了。但是他现在想四抓很难，这个局势争胜是有可能，有三抓是有机会的吧。对对，四抓特别难，四抓特别难。嗯，这个局势一定要求生者很给机会才能四，我感觉。但是现在这个祭司的话牵制不了，有闪，是的，有闪现，不敢拍板，交不交的话就直接闪，敢不敢交，交闪，对吧，把洞打断。这里的话可能得先飞轮，先飞轮再交洞。但你现在太难了，开密码机看能不能补吧。太难了，应该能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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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能压好，能压好。对，而且还摸了球，回忆。然后护腕加球，哇，这个很关键啊！这个球，挤升了一下，很好用。而且他这边没有底牌嘛，喷到了，喷到佣兵了，身上40的一个侵蚀度。不着急的，因为压好，他随时都可以去亮，他有护腕弹过去亮都可以。是是是是是。你不可能一直控一四人的，对吧？这边你敢打一刀，我救下来，我就可以考虑直接开了。毕竟闪现刚交过，打一刀，救下来，应该还是一个偏平的局势。是是是是是。敢不敢亮？要亮，但是亮的话，哎呦，没喷到75，可惜没打断。是的，但是还是会100，这边还是会倒。但是有祭司的好处就出来了呀！不会被祭司，我就卡在大船，你能怎么办？我一个人点这个小门，一个人卡大门呗。哦，但是这边先把一四人先控到小门，不着急挂人。嗯，那这边的话也不让你机身，我先躲起来。哎，现在这边对，等这个挽留结束了，你就不好打了，对吧？而且我这边祭司来点你，机身我还能钻走。对你这边一四人被带到大船来了。是的，但是那个石碑还是在那里。哦，是。逃片还是在那个门口，但是一四人被带到大船来的话会有点难受啊，就是等一下你可能本体得传过去，然后还得把一四人给传过来嘛。哎，我觉得倒还好。倒还好吗？但带到这个位置的话他就不是很需要收了，他本来也要收过来。哦，他这样他可以知道祭司的位置。哦，那还行。哦，两个船先把大东西清了，那边可以寄生佣兵，然后再传回来，他随时能回来。哎，但他不要第一时间回，是是，他要等一等，反倒是好事一件啊，反倒是。对对对对对，再找一下，因为锁定祭司的位置的话，他是不怕有人救了。反正这样门一直是没有点到，而且你这个是杂技演员，特别难点。对，你这个人不敢救，那个人开不了，暂时是控住了。但是啊，仅限于你挽留还在的时候，一旦拖完挽留，这个局势你就很难去解决了。但是闪现马上好了，佣兵可以没有，但是这个挽留一定要拖过去。啊，这个游戏是这样的，我佣兵可以卖。但是我一定要活到两个人活到挽留结束。嗯，但是离杂技的位置已经越来越远了啊。嗯，啊，这样的话挽留肯定是能拖过去的。不好说。不好说吗？怕他什么？寄生过来传送过去，直接闪现把祭司给打了。你看啊，我传送过去找祭司，这个祭司一定要活过去啊。他没有传祭司那个位置，那边陶片被拆掉了。对对，被拆掉了。陶片被拆掉了，很关键。那还挺可惜的。对。就如果刚才逃兵还在的话，传过来确实是可以闪现中的。对，如果说他能闪现秒祭司，那就不一定了。对，但祭司有飞轮有动嘛，也有机会操作，是也有操作空间。但是对艾维来讲，确实是唯一的机会了。现在挽留时间一结束的话，那杂技演员肯定是能走了。现在还是我觉得专心留下祭司吧。对，主要是他要是现在如果再两头顾的话，我比较担心的是祭司也能走地窖，对吧？有风险，这祭司就在那，有风险，地窖就在那，但他有一定飞轮。你看上一波没防，但是这一波防了，可能会被秒啊，打一刀。不能看了，确实，但是一四人在这边，嗯，钱会不会像传过去空场，放到这里，然后再传过去？对，对对对，这个是对的，长满了打一刀，然后打一不能死，对，然后死了祭司走不掉。但是这样的话有机会四抓呀，我现在把一四人框这个门，对对 对, 对，你这两个人已经打不了状态了呀，对吧？我慢慢追你杂技演员，我一四人就在那个大门口站着，嗯，就你祭司只要敢点门啊，我就寄生你，但是他得去点。他为什么得去点？他得把杂技给解放出来，不然杂技演员这边的球迟早会交完的。让杂技去拆陶片，对，迟早是会交完的。就逼你去传送管另外一个门，没办法。那这样的话只能慢慢追啊。这个局势对于一四人来讲确实很有机会的，是很有机会，很有机会。嗯，
再把伊森调回来，因为那边已经有陶片了，二十秒你是没有办法，哎，再落地，但是那边传错了呀，那这样的话没有上到清晰度啊，哎，可以拆了。换了可以拆那个陶片了，是的，过不去了，是的。他刚才是想打一个时间差，就你刚才拆不了那个陶片的时候，我直接调回来，伊森调回来，然后直接落地板清晰度秒你砸进。这样操作给到很大的机会啊，是是是，两边门一起点你管不过来了。对对对对对。怎么说？现在两个小者伤枪都还在，都没有，就都还在。但是门的话确实有点太慢了，对砸进员来讲，现在说实话，机身应该又好了。快好了，快好了，对吧？又好了。再等个几秒钟就好了。先把大洞先清了吧，反正让你杂技演员先点一会儿吧，我也不着急。不行啊，要是这样打的话，他又开不了了呀，他还是得是的，把伊森招回来，然后他又传过去了。对，不能这么玩。反正你二十秒你是拆不了陶片的，前二十秒，然后我先追击你祭司也行。是的，满了。落地祭司满了，有一个洞被打断啊，还有没有打断掉？那这样的话不着急吧，我再找杂技演员嘛，现在又能拆了，我再要不然再找杂技演员。但是他没有给祭司的寄生了，祭司如果在门口，他等下过不来了。确实，还是得站门口，站门口再传过去。那这样的话，杂技员要把陶片拆掉了。该传了。哦，被拆掉了，那就没。被拆掉了，那这样的话只能留一个了，只能留下祭司了。杂技员已经是没办法了，留不住了啊！确实是刚刚一波失误嘛，传送错了一个陶片。那一波陶片的位置传错了。对对对，那一波如果说传对的话，本来是一百清晰度直接带走杂技员的话，应该是四抓了。路清晰能控制。对对对对对对，操作上出现了一些断档嘛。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三抓局。这一局奇岩的艾薇真的是发挥的非常非常好啊！现在进入比赛画面，本场对局是由 WBG 的监管者对阵德武战队的求生者，由解说安将和解说头鱼为您带来的艾薇奥实时赛况解说。来了，这边开局直接去找一下勘探员啊！你看沉默人这边是不敢修，你看不敢修，这台机子就是不敢修，都来了嘛，都要跑，都要跑，除了佣兵应该是都不敢修的。他这个位置的话可以一路进大房，看。然后我还把机子还把你锁了，我知道你在这，对吧？那我现在也不追你勘探员，勘探员位置比较好，哎，我来找你古董商，都没修，对。然后我有淬火的呀，对吧？他这个位置就是从中间穿插出来，你很难修的。对对对。啊，这样的话要先追一下佣兵了。等佣兵，你这边牵制过来，勘探员又在这里，对，怎么办？哎，没有深追，他可以回头移行天裂啊。对，还是想追古董商啊。啊，这样的话还是想追古董商。他有淬火，对，他可以淬火看到。淬火然后移行天裂嘛。对对对，看到了。怎么说？交了。行。直接到脸上。啊，这样的话。而且还有一定距离，你打不了棍。对。那这样的话，你这个位置会被上非常多的蜡，好吧？是的，这个位置就看博弈了，就看能不能就是75有没有机会回头打一个，把蜡给消了。感觉要打一棍啊？对啊，要找机会。骗！哎呦，好骗！要是要被上满了，要吃一刀。刀剑舞者呀！啊，这样的话再开钻石继续转。前面不好牵制了，因为你飞轮的嘛。啊，这个板子直接踢掉。除非你能飞轮消一波蜡。不然的话你很难溜了。蜡像是一般这种时候都是会，就是一下，对，骗两下，骗两下，对对对，你就基本上就很难了。来帮忙躲蜡，过来扛蜡，但是一直在哦，飞轮消掉了，好秀的。白纸他的操作还是很好的，云门没问题。这边怎么还一直在扛？那这样的话，考虑可以追击病患啊。其实上90，我90的蜡，我给你病患来一刀，你病患在这儿再扛，你就你自己能活吗？哎，要打两棍了，打两棍，消啦。是的，那再追古董商吧。那这样只能追古董商，两个人互保吧，你保我一下，我保你一下。白纸跟陈某人都很细节。是的，是的，是的。啊，又倒了，哎、倒了这个看穿是入迷了，有点没办法。是的，没办法。不过密码机其实也不多呀，虽然牵制了很久，但是因为你开局都不敢修，只能说勉强三台，而且还有一个地下室。这个局平局我感觉已经是不错了吧。只要你地下室，这个人你觉得要救吗？救了就开二阶，你只能把他带出来，
然后你等一下没化险为宜了，只是堪堪的把它带出来，而且你下一波不好救，下一波他二级，那就是两难嘛。救的话拖时间，但是开二级，但你不救的话，你全修不了啊，你佣兵变换一个人都修不了、啊。对，不救的话，等下他密码机两台我全都给你封住啊。出来还能去找兵换？感觉得卖啊。摸状态卖掉吧。感觉得卖啊，救的话感觉要多抓了。那不摸吗？我觉得打移形真的是得摸，就是你求生者得考虑带一者什么的，因为很多时候你不补状态，你第二波节奏就爆炸。哇，直接失常了。哎呦，这么狠！但失常的话，其实我觉得有点急。对，有点急啊。嗯、失常的话，现在佣兵是一个无伤救，你存在感主要拿的有点少、啊、但是好处是什么？失常稳平，他输不了啊。他失常他肯定稳平，只要队友不被四就行。但确实后面的拉扯能力跟开门战的一个作战能力会弱太多了，跟移形比起来，对吧？对。刷个二阶，玉门啊。有好有坏吧，好处就是我市场一千，你电密码机不可能够，一定平局。坏处就是没有一个争多抓的一个面子，没有那么大了。平局好像够吗？够啊，平局如果平局只要队友不被四就够，不被四就够。对，队友被四了就不够了。OK， 那其实还是有一点点风险的。对对，只有那么一丢丢一丢丢丢的风险。但主要地图是唐人街啊，确定是一丢丢吗？那就。那我四个求生者一上来就奔着跑一个走，应该也还好。应该也还好啊。见好就收，见坏就卖呗。行，没问题。要不要丢下蜡块啊？我感觉。嗯。丢个蜡块对吧？丢哎哎哎哎！我丢歪了，丢歪了。刚才蜡块如果封住的话，从下面再上来，对对对 对，跳下去。是，那这样的话，佣兵就会被瓮中捉鳖嘛。那就逛逛呗，换个道具，找找机会呗。踢掉啊，把这个也踢一下。但现在已经踢的不是很多了，因为时间比较久。现在如果是移形多好啊！现在如果移形，壁画已经倒了。现在壁画能牵制啊，你等于你现在还是回归本色了，蜡像是本色了嘛？但是也还好吧，也还好吧。走路把道具逼完，开门战针对他呗。你就不可能有化险为夷了。是。这边蜡要上满了，这一个火了。好了，再收。还有一波手语节奏，密码机压不好的。有手语节奏，但是又没有护腕，基本上很难打到拦截。那有没有可能我让你救，然后我就逮着他压？哎，也可以，但是你是失常，也赢不了。啊，赢不了。确实赢不了。那稳平吗？对，就稳平。如果说是个移形的话，那确实压起身，我打个开门战拐下门，我确实能赢。你像我移形到那边门口，直接一个蜡块把你门锁住，你开不了门，那确实有机会。但现在如果是个失常的话，确实没什么多抓面，就跟移形比起来，失常确实差太多了。对，差太多了。移形这个技能强的我两眼发昏啊！是的，是的，是的。开火油，哎，有没有可能直接喷两下火油啊？可以，可以。我一直喷，对吧？对，逼你交道具。哎，你不交，哎，但是卡住了，哎，但是这样的话，打断救人，怎么说一刀？哎呦，哎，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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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得一个吧，得一个吧，找佣兵跟兵换都可以，都一样，都一样，对，都可以。但兵换有钩子啊，佣兵好一点吧？他就一个钩啊。但是佣兵没道具嘛？行行，一个钩，可以，也是钩啊，也是钩，就怕什么拉钩上去飞到那个大房上面去，对，以防万一。万一嘛。啊、哦，这边的话牵制不了，这个、就必定要倒了，牵制不了没法玩，这个绝对是牵制不了。啊，这样的话也不想贪猪啊，完成一个平局。哎，好像想贪啊，看他原则走位。现在的机会就在于变换，他有一个圈。拖一拖满流，点门走。但是他是个蜡像师。对啊，门也点不了。这个位置的话，我随便一丢蜡，把这个门一封，你就没机会了。感觉只能平啊，平局其实已经不错了。平局让队友去争四吧。对对对对对。不然的话，你等下队友争四都翻不了。是是是，这个三炮感觉。就如果这个门已经开到七十，可以啊、那可以，那可以。对对，但是他自己被追的能自救，对吧？现在就比方面，本场比赛的时候打 B 的求生者对阵斗舞的接管者有几名？头一局完将为你带的 IBL 实时赛况解说。
来了，我们看一下这边开局的话，应该是先拉一个风，然后先攒能量。对对对，调试这边的话要拉点。入殓师直接开始破译了，然后这边想找一下空军啊。对，我觉得他从这个方向排是没问题的，就是我先压迫你，把你人都赶走，慢慢慢慢的攒能量，攒到三格之后，我通过我的鹰去秒人。但我觉得还是不要追空军吧，我觉得要么追调酒，要么追入殓。他就是赶嘛，那他赶完空军，我通常再赶，对对对，我来回赶。是。感觉追空军的话，这个局想要多抓，基本上其实最好是秒调酒，可能 对秒调酒是最好的。调酒基本上很难回酒嘛。对，他把这个酒回不上之后呢，这把就好打了。我一星到你脸上的话，我拿一刀，然后风拉住。准备了。对，一星好了，怎么说？要不要直接给？要不要一星？不着急。可以，刚才可以着急。就我感觉刚才可以着急，对，先把它架在这个板子这里啊。我传送门开了，直接把你架在板子这里就有刀了呀，啊、直接就有一刀了。现在的话还要套路一手，这个一星还不给吗？哎，反绕刀了。那这样的话，调酒师他这个位置有点被拉近了。一行不用交就有刀，但空军，那空军在这儿。哎，飞轮很帅。飞轮，拉住。这板子不用下呀。不用下。感觉起言这波有点难受了，有点难受了，主要是没有防飞轮。是的。这边一刀应该有了，但是你出刀我就开枪了。打一刀又开枪了，对对对，这边开枪保回酒，对吧？反手杀空军吧，抓空军吧。他这个在追调酒太不理智了。要不开传送门过去？对，直接开传送门先架住，先不让你翻那个窗，对吧？加速。然后若风。哎，佣兵。哎啊！怎么有个佣兵啊？那不太对了，佣兵这里掉状态了，等一下救援是要双倒的，这边空军是牵制不了多久，没枪的。但是调酒师可以给他调个酒。但是调酒，哎呦，可惜。后轮了，但是调酒师如果现在喝酒的话，节奏很慢。机子，你看机子。但是还好，还好，真的还好吗？这把他们是走一个的局，只要不会秒，其实 OK 的。这，你看一下密码机再说。不，是吧？虽然你看现在OK密码机很少 OK， 但是你从大局的角度来讲，破译加速会很快 OK。这个人他救完一波之后，他甚至可以压满救或者不救，行。然后破译加速会顺出，行。出完之后，你这个人挂完之后，你一行去找第二个人的，外面两个人的修机速度会特别的快，没问题。但是现在二阶了，现在有点强。现在的唯一的问题就是第二个人，其实第一个人已经不重要了啊，他倒多快，密码机修多少已经不重要了，就是第二个人，第二个人不能倒，想救一下。我们一定要眼光放长，哎，加速，一刀打一刀就稳定打状态，那空军是牵制不了的呀。卡半的话，应该第二波还是不能几个风拉过来就只能哎，还是要倒，击倒。打密码机的话，现在会有个三台，差的蛮多的。三台，对，但三台的话，人已经是一个二挂的状态了，而且等一下的话，一星会好啊，就看幻鹤来不来了，要来吧。既然都救了，我觉得是要来的。卡半，我估计也得来。来了，刷一波圈，然后破。对，把这个密码机往后拖一下。密码机应该只会差半台。嗯。来了。这个，只要把这个化选危机套出来的话，是密码机最后不会差太多的。起言，佣兵再喝一瓶酒。把握住这个。哦，没酒了，已经没酒了。两个人想打状态。拦不到了，他这个位置已经过去了。这样的话，一个圈套出来，那密码机其实差不多。你看，差不多的。是，飞轮，无所谓，刀无伤救啊，还扛一刀，无所谓。但是这个位置牵制不了。空军其实不用溜了，他带走就，我觉得带走就行。倒走让队友修，队友修到差不多一半，然后拉扯下走一个可以了。但是想牵制一下啊，一个加速，要倒了，飞轮蓄力刀，差一点，防了。那最后大概差80到70的密码机啊。对。也差不多，半台差不多，就挂上差不多半台嘛，剩半台。但是我现在你人位置你不知道嘛，我那边补一下状态，你很难打。是，然后调酒师躲起来嘛。起言他主要没通缉，除非能无缝衔接第二波节奏。他主要是没有通缉，他有通缉的话就很关键了。他很难赢他。现在如果有通缉把人挂上，如果通缉到两个打状态的人，你直接开传送门过来，你这个状态打不起来，被上节奏的话，只有这样才有机会。对，这样就有机会嘛。但他没通缉。现在都补好了，只有佣兵是半状态，你只能找佣兵啊。他。好像想找一下调酒，因为觉得调酒师要修密码机给机会啊，他一直在防调酒师。那你就还得把能量攒好，你现在两个能量不够看的。是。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他不追人的话，调酒师这里没有必要修，其实。
感觉不修啊，这把等游民把状态摸满再说啊。对他修机有点给机会。现在都不修，就是调酒师找一个没密码机的地方躲起来嘛。对的。然后等游民把密码。那你现在没有酒了呀？知道你有飞轮，博弈一下能。加速加速得交啊，不交加速没刀的呀，不交。博弈一下。反击博弈，哎、盖了，哎呦。啥呀？这样的话要踢板，踢板游民那边已经开新的了啊，来到了三十。他自己没十六，他拉过来一刀啊！飞轮交的非常好，这个反应速度全是操作，全是操作呀！一个盖板，一个飞轮，但是那移形秒他，不用交移形，不能交移形，不能交，这个移形要留着打开门战了。现在如果交了移形，等一下开门战没移形的话，他交了移形他就得去控密码机。对，击倒，然后把人往那边挂，然后开传送门嘛，对吧？对，把人往那边挂，有地下室也不好，最好不要挂。我感觉挂地下室，因为你挂地下室，人家可以卖了就走一个了。不好卖，感觉得救。可以卖啊，卖吗？移民过来，直接亮入殓师硬点门，然后两个人一人一个门，我就走一个，你拿我怎么办？没办法，你不能挂地下室的，挂地下室密码机你守不住了。确实，刚才最好还是挂到那边去。如果是争三庄的局，你挂地下室肯定是可以。对，但是你现在要是你看，直接亮吧，一人一个门吧，一人一个，怎么办？没办法了。最好还是刚才挂到那个窗口那张椅子吧。他必须要在密码机好之前过去，然后开传送门，然后两边守嘛，两边守、拿东西，这样就是三抓局。是。甚至都不一定。哎呦，这飞轮好漂亮！这么秀吗？全是操作，全是操作，操作，全是操作，全是操作。甚至幽冥还想救一下，因为入殓师你挂不了啊。对，入殓师能反啊，对吧？我幽冥还想救一下呢。卡一下嘛，对，卡一下嘛，起来给入殓师一些时间嘛。拉扯一下，你还不好，是你还翻抓呢。哎，他回忆的走位给的非常近，因为他有护腕，他无所谓。对。对吧？我两个护腕，他两个满状态，能救，这个护腕弹下去能救，可以，能救，先掏，对，那这样的话要平局了，掏下来了，是，这样的话也没办法，就入殓师第一时间你是挂不了的，我这边有个灵咒的反身嘛，那佣兵其实只能赌，但也没办法嘛，因为那个门肯定能开，肯定，他要么就是赌佣兵救不下来，要么就是赌入殓师脸上没地窖。只能赌这两个点，他这样是幽冥救不下来。那这样的话，毕竟他们赚一个什么？赚一个净胜。是的。对啊，本来你三抓的话，我还要少一个净胜分。现在我平局，我净胜分还拿到了。是，所以这个幽冥过来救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嘛。有必要的。对，闲来这样的话，就只能赌了，要么赌幽冥救不下来，要么就是赌入殓师这边脸上没地窖。是的，那么我们也是恭喜 WG 拿下了最后比赛的一个胜利。对，确实是打得非常好啊。也是有惊无险啊。今天不管是求生者还是监管者，他们这个守旧都是非常亮眼，感觉操作拉满了，特别是新人选手。估计的监管者对阵成都狼队的求生者，有解说张一条、慵懒兔文带的 IB 要实时赛况解说。好的，进入比赛画面啊，把中场方向先要逼一下上猪吗？没有，直接往夜雨这边走，先独动单挑一波。这个点的话，封 S 版或者假门的密码机，其实如果你来追独动的话，密码机就完全解放出来的，都可以修的了。对，而且这边同意语比较多的话，其实有点风险的，容易断。对，哦，这边是什么意思？回溯过来骗到了夜雨，一刀，哦，博弈很稳健，夜雨。小天赋是带到了狂暴和快踩。是的，这样也比较有压迫力追击上。没错，这边两板一拍还是得再破一块吧。先在这留个影子，然后的话再压迫一下，看你敢不敢翻。哇，双保险，夜雨自己博弈的好，然后这边同时先知还盯着给鸟。前面板子还有，还能再玩一圈。是的。这个牵制做的还是比较不错的，而且没有怎么干扰到队友啊，就看先知刚才看了多久，从进度上来看的话应该不是看了很久。这边钩子是已经续出来。是的，给到一刀，然后再往独栋方向去走，回溯好了，但是影子很近，直接交钩上二楼，很好的一个牵制思路啊。这就刚才说为什么不要来惹病患，因为你惹病患的话，你的密码机会掉得很快啊，你封锁密码机没有形成一个压迫。是。而且这边还稍微有点是
被反绕到了啊，其实就是他自己想反绕，没有绕到。外面还有个先知嘛，你还有一个双保险的话。嗯，四八七这边一个火球扣得很及时，但是平地走就能追上。好，四八七现在来就是接过接力棒，吸引火力，对。因为队友已经没有道具了，而自己这边的道具还比较充沛，往墓地方向去溜的话，也不会干扰到队友的密码机，直接交一个土球拉回来了。拉回，这怎么拉回来的呀？这个窗户，我怎么感觉他已经落地了？哎，四八七好，窗户坏，好吧，无论如何，这个落地啊，落到这边的地面上来了，说是，没事，砸剑圆玩家嘛，时有发生的这种事情啊，哪怕你的准星歪了一点点，是不是就已经砸这个墙砸到墙上了啊？好，这边已经给到巨人压迫回速回来，但是小明很聪明，没有下注。那这一波的话，节奏反而是被仙雾梦有点掰回来了啊！但是四八七那个球如果跳进去，那可就是那就裂了，对，比较难受的节奏了啊！看这边能不能追个双倒呢？想追吗？因为闪现还是在手里的，现在眼前的双倒，可以，这边开出了二阶，给到了野人一波双倒，哦，直接选择换人，想要开始打控场了。是的，夜雨这边没有道具，想了想四八七，他不会在一个地方跌倒两次，哎，这个闪现空了。那就给到夜雨转出去，给到一些机会。这两百一拍，你还是得跟踩一块啊。但他因为没有一个道具了，其实这个回溯没有什么必要吧？隔着一层墙呢呀，他们之间隔了一层厚厚的屏障啊，感觉是。我觉得现在有点隔着一道银河了，他现在没有一个闪现，你还是得跟着去踢板呀。既然我们的想法很好啊，操作略显。但好消息是，你可以把夜雨压到这一台遗产，逼他们要么在外面新开。是的，因为现在场上已经是没有一个化险唯一的情况了。仙雾梦也现在非常感谢当初那个打双倒的自己啊，要不然机子都够了。好，那这边看谁来救啊？先那个杂剑员那边调整好了状态，野人的话也是交出了自愈，小蝶在远方，八七在二楼。那小明的话上猪往那边去靠，仙雾梦这边是追了一个最远的人。那看到假象状态的先知，那就只能回速了。是的，半状态野人是救不了的。四八七下楼了，他会过来吗？过来吗？但是你有点卡不到半了，只能卡满了。现在要再去外面开新的机子，反而有点被拖住了。是的，主要是刚才密码机安排的没太适应上啊，不太合理。哎，不是，这个人没事过半了啊，回速再找找。那得过来帮扛了，保一下。哦，扛到了，能够让叶宇进到前面的板区，选择了土球，前面先击到四八七，密码机的话还是不太够，前面的话叶宇，哦，直接选择换挂，开始打一个时间差了。对你换挂的话，叶宇要去补密码机，那这时候的话谁来救？那只能是满状态的小蝶过来救人了。对，但是他的方向是往小明那边去走的，跳下来。上猪，然后前面的话打一个时间差的密码机是摸一下就亮，骗到了夜雨一个翻窗下楼。但夜雨这边是一个上挂飞，这个人直接就淘汰了，外面把人给救下来。这个就比较尴尬了，因为当时啊，四八七在二楼，他不太好过来救，因为你过来救的话，你也是半挂，我也是半挂，我救你下来的话，咱们俩无论谁倒在那儿都是压遗产，所以他不能来救。但是呢，小蝶又在远方，所以然后这边小明还是个半状态，所以这个局，很难找到一个最优解法来去争胜啊。现在只能看看能不能保平了。你们觉得这一局其实跟前一局他们在月亮和艾丽的那个歌剧演员其实一样的一个问题？对，但是这一局又传送了，这局又传送了，都是最后的两台密码机分布有点问题。对，这边想去找一下学校门的小蝶，但是那边的墓地门贴得很快啊。这边车到站了，翻过去。手上只有一个弹射，但是刚才已经用掉了。能上车吗？飞轮没好。哦呦，飞轮没好。那往车底下爬一爬，两个人出门。那最终的话也是保了一个平局啊。这一局对于仙雾梦来讲是有惊无险啊，对于成都狼队来说的话也是有惊无险吧。在画面，本场对局是由成都季季的求生者对战成都狼队的监管者，由解说慵懒兔张一条为你带来 IV 老师实时赛况解说。
的啊，非常迅速的一波赶路啊，往中场方向先追陶行。昨天的陶行啊，第一波牵制是没有做的很到位，看看今天陶行能不能升级成 Plus 版。哎，等会儿进墓地了，说是那。那轮不到他去牵制了，说实话，轮不到他去牵制了啊。那看看再往 S 版方向走，提前已经拉走了啊。这张地图想找到人也是不容易的一件事啊。十八到了甲门方向，和枯草来一波汇合，然后准备拉钩了。哎，左边右边选择左边往十八，对，先翻回溯回来，前面还可以再接一个窗弹板弹连起来用啊，再加一个拉点的钩爪。拉满了，这波真的拉满了，屏幕上亮的都点过了。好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波到双十一啊，因为这个地方的板子已经处理掉一些了，甚至前面还有一块板也处理掉了，叫钩爪，这个是一个纯拉距离的钩爪，前面的话闪现好了，这个身距够不够，应该还是能够的，安全翻进去的，嗯，是的，那就墓地单六吧，感觉现在也不好出去换节奏了，没错啊，但是会吞掉一个化险为夷啊！哦，这波博弈敢翻吗？不敢吧？不 敢的话，直接一个闪现过去震慑了，没这个必要，对吧？哎，那开局很快，十八的钩都已经交完了，感觉还是只能在墓地里单、下了板之后，逼闪就倒了，是直接闪现过来接倒。那这样的话，一分半的时间，两台半的密码机，稍微干扰了一下野人。嗯，不过野人倒是也无所谓，本来修的慢一点，还要过来救人了。这波想要保平的话呢，因为红蝶停这哦，那陶行如果后撤的话，这个人可以压满救了啊。陶行如果后撤，这个人就压满救，因为本来担心的就是陶行密码机会被干扰，导致我卖这个人，同时我也修不了多少密码机。陶行直接去二楼起心机，枯草的话卡远一点，这个人准备压满救或者不救，都可以。嗯，技能也逼出来了，反正保平呗。对，因为他也已经是没有一个道具的状态嘛，你过来的话，万一被逼了一个双倒，其实还比较吃亏的。是的，但是枯草还是赶来了，骑猪过来就猪突猛进啊！前面再往前，哎，这边隐约是断了，不过没事，回溯回来再来守乙，等到快飞的时候逃行，这个枯草再下来博弈就好了。我觉得还是贴得太近了，贴得太近了。但是人家也不会吃刀，因为移速已经叠起来了。是的，快该救了啊！感觉可以下来了。对，来吧，也可以不下来，让他再打一刀，看宠爱会不会打。宠爱不打，那就下来了，得博弈了。也没博弈，直接打了。反正现在得换十八来扛啊。不双倒，对，尽量不要双倒。哎，等会儿这是完全可以追枯草的，因为他知道十八倒在哪，就追枯草。那这波双倒还是有了。有吗？能有吗？可以有吗？有的，还是有的。这一波双倒给的就有点痛了。嗯，可能多抓点就要过来了，因为现在的话，两个化险为夷，一个用了，一个吞了，现在就很难受。你甚至十八，其实就算往墓地外转的话，其实还是很容易排这个点的。感觉枯草吃那一刀之后，直接去墓地的长窗会好一点。对对对，两个人有点往里面走的话，都往里不太好了。起是起不来的啊，然后直接过去把枯草挂上，挂到墓地外的椅子。好在外围大遗产已经亮了，陶行现在贴过来，看看能不能来一波无伤救。另外一个人补两台，关键是有一台在红蝶停啊，现在没有化险为夷了，你只能说给一个擦刀野人溜起来，对吧？我蓄盾给一擦刀野人赶紧上猪，然后溜起来，火急火燎来红蝶停这边。现在宠爱已经知道了这台是大遗产呀，嗯，很大，嗯。陶行得蓄盾救，这一波一定要蓄盾救。待会儿枯草下来了，还是得在墓地里面。对，蓄盾，那扯下来我可以不打他盾，我不打盾，对我打针对，我打针对啊，对啊，对你救呗，打到针对，哎，但是扛到了。我爱他出刀不能犹豫，你知道吧？就这一刀，不管打到谁，我先出出去，对吧？因为你一旦你犹豫了，他就跟你贴贴，对，他来蹭你刀，我上猪了呀，主要是。陶行这波跑得很快，进板博弈一下，博弈到了陶行这一波。很关键，但是往中场走的话，还有可能被挂到红蝶亭最后一台的。选择先上楼，得跳下去，得跳下去。跳下去的话，离红蝶亭稍微远一点，再冲刺追上，给刀一刀带走了。反正知道红蝶亭是遗产，现在就看怎么打。嗯，宠爱开门战还是有一手底牌在的啊。野人在卡着，然后满状态的皮皮虾去修一下红蝶亭，但是他能挂到红蝶亭那边吗？密码机能够磨到八十多挂上。还是不太够，底牌在这儿，一脚失常下去，怎么说？来看一下，没帅，不着急啊，想要多抓，不着急，打到这一刀直接吃到了，就有浇花球，还有点早了，这边可以一脚失常了吧？还不是吗？这么稳健，
他就是不想给你们任何拉扯的机会，我就吃了，没、哎、了。那这样的话，这局是一个多抓局了，两个人都救不了，且都不能够补状态，对，而且都不没有密码机可以给他们修。彩板，枯草去修心机了吗？枯草野人修心机很慢，过来回去了，对，给一个假身位。这要奔着一个人去跑的话，感觉也很难盘了。是呢，要说这个局能跑一个人的话，只能说是相信失常了，这个人肯定是救不到了、嗯、两个人玩吧。枯草的心境已经修到三十，哎，好，人飞了啊。现在看一下，先排一下皮皮虾，没有，先排一下墓地里，已经切时长了啊，看看，因为这两台机离的还是比较近的，近的，嗯，但中间隔了一个墓地长窗，就比较难受，就怕他们最后把这个密码机给蹭开，还是比较难。你如果要打开门战的话，修中场吗？修中场又多修一台，行，那就看看拉队员能不能牵制吧。宠爱要对皮皮虾动手了。好，这次他是提前交了一手技能，再交一个加速，两段加速到甲门。前面这个板子是已经用过了，这里是起溜的地方，对，空间有点小了，还在博弈，短板博弈。哦哟，皮皮虾这波博弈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不是什么长久之计。长弹的一刀一刀。那这样的话，这个人要不先牵起来，再看看。对，咱牵起来看看。牵往这边。哎，密码机不动了，那我先溜达几步。又动了，密码机又动了，那我这个人估计得挂了，得挂了吧？你放下的话，密码机亮了咋办？放了，放了，心态很稳。枯草这边密码机应该是正好能修亮的吧？感觉很极限啊，亮，能不能？能翻过去吗？可以，坏起来了。那过来的话，这边花球还是没有续出来的，前面的地方不是能坚持很久。顶住这个压力了，马上要续出来一个花球，短板博弈一下。可以做到吗？花球很快续出来了，到前面的板区，这块板已经两个都下过了。哎，这个没理由不翻的吧？逼个回溯也是好的呀。看一下前面枯草这个门应该是开不开的，准备上猪，先往墓地走。踩一波，皮皮虾还有自愈在手里。没错，回来了，看到野人那个位置，要不先把这个人挂上稳个三，那门应该是够了，五比三啊，还行。宠爱的话，这个思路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到后边的话，为了被你们拉扯出来一些意外，我先率先让你们放弃拉扯的机会，你点你的门，我挂我的人啊。成都 GG 对于能跑一个应该是很能接受了。在画面，本场对局是由成都 GG 的穷者对战成都狼队的监管者，由解说软兔一条为你带来 IVL 实时赛况解说。好的啊，非常好看的一个时装啊。那不点电先溜达，先溜达着看看啊。你不点电的话，该修的可以修了，多偷一点是一点的。这个密码机张狂挽留移行，哇，这太谨慎了吧，大房两个人，只有一个人敢修枯草，还是个对吧，这大副其他人都在躲吗？这么有压迫感，没怎么要小天赋。这是张狂挽留，然后快才点上十八。这个奇迹不着急交吧，然后前面交互点把一个弹射先骗出来，身距拉得很开啊，而且一直在挡着视野，宠爱这个电不好上。是的，嗯，再往前的话应该是要有能够上到了、啊、还在博弈。哦，这个的话对狙了，说是那这样的话、嗯、其实这把枪也还行吧，还是得交，我也不能说算是很赚、嗯、如果说我交枪没有上到这个奇迹是最好的。对，现在交一个移行过去，前面一个红色奇迹又给他一刀拿得很快，但是技能是逼出来了啊。
焦的技能拿到这一刀，张狂好了，有一个降临回去，奇迹降临的一套组合拳吗？没有，先起，还想先把这边反的处理。再连，这里还有一个。哎呀，预判十八反走，但是人家没反走，直接交互走了。这样到给到十八一个往外拉的距离。前面的这个奇迹不空就行。好，那还是带走了。对，因为没有一个飞轮好去规避。其实这一波宠爱属于是想要在天赋上赌他们。没错。那有个地下室啊，但是不挂。不挂。只求一个迅速挂上。外围三台密码机，除了大副那台应该是都能亮的，大副已经提前往这边贴了，那这波得开始连电了。好，连了崭新的四台密码机，看了看，哦，没有崭新，有一个是修过的啊，枯草那台被连起来了，要不要吧？哦，宠爱这边预判一下位置，想开始懵了，哎，哦，再来一刀，没有打到，蓝色奇迹空掉，还是空掉了。那只能到以前来进行这个博弈了，给到一刀了，那正常把人救下来，卡的血线还是比较死的啊。嗯。再临，临，好，那这样的话倒不了啊，给到一刀，心理学家可以帮扛。二阶开启，往木屋方向去转，但是这样的话坏处就离密码机会稍微近一点啊。没错，应该也是意识到一个慢翻，慢翻往外拉走。十八这一波博弈还是非常细节的。再来一个再连，又短了一些，皮皮虾过来了。那这样皮皮虾要反而是把空军带到了。嗯，没事，准备开始止戈，止戈，止戈。好，那行，皮皮虾成功的激怒了我是吧，多么像打联合的我。哎呀，那这个手里没技能，先跟着翻一下吧。奇迹好了，再临也快了。外面也是把空军的状态给移起来了。对，定住再拿一刀再说吧。给到一刀也是暂时倒不了。大副那边说是有点危险啊。不过大副的任务并不艰巨，那台密码机亮了就可以。这个红电的话要倒了，大副，大副进柜子了。可以。没有前置空间了。大副说还是这两板一窗安全呀，旁边就有柜子，移行过来当闪现用，直接止戈，二连三连非常秀。那这样可以无伤再进入到下一个板区再进行博弈。等一下，双方都很谨慎。下板，哎，下板，这个地方下板就得就可以垫了呀。是的，被躲掉了。那这一波击倒节奏又稍微慢了一点啊。外面马机两个半台。嗯，这一波有一点点就是无效牵制，因为外面只能再补状态。是的，太惨了。不是，这谁又摸了半颗球啊？这是枯草。天哪！古董商正好还没道具了，你说巧不巧？这枯草送外卖来了。嗨，可说呢，用餐愉快吗？这不是十八过来，假的，十八是假的，那边是真要投人，但是十八的话他是上过挂的，可以再换吗？不可以，两个人合修回来了。直接修脸上这台是大的遗产哎。但是一个有表，一个有球，而且这俩人关键是给一刀还都倒不了，摇表想定住，再来一波位置预判，被预判到 了，很准啊，宠爱，但是我可以继续摇表啊，来一波远程的。回来管一下这台遗产了，现在得围绕着遗产继续打会好一点。哦哟，走了，哦哟，这球还挺节俭，给到一刀还倒不了。得看一下前面这个红电，这状态算的有点太精确了吧？说是，这回得倒了吧？这回得倒了，要不然就能量就直接亮吧，一会儿再害了谁，是吧？亮了，直接亮了，这回倒不了了。脸上是个地窖，对，还有球，移形好了，但这个移形舍得这么交吗？门，要不连一下，是不是忘连了门？很快啊，这个门交球，再过一波，球规避门啊，哎，不管一下吗？不管一下。这个人主要打一刀他也不会倒呀，打一刀不会倒啊，而且他要往地窖方向挪呀，给到一刀走地窖了吗？没有，枯草怎么在那儿呢？枯草好远，枯草好远，再给一刀，好，有惊无险。那这样的话还是可以把这个人挂起来的啊，太吓人了。枯草好远啊，枯草差一点点，差一点点，宠爱是真沉得住气啊。
也不连门也不管门。本场对局由成都记忆的监管者对阵成都狼队的启用者，解说员老头张安强为大家爱表示是赛况解说。来吧，张狂挽留一行方邦。是的，往魔方向走是小蝶的心理学家，心理学家的话是不好追的，但是还是要起追。但是脚印漏了，小蝶应该也是意识到了，赶紧走吧。是的，哦，前面这个窗户等接近这个弹射，对，再翻，身位利用的最大化啊。淬火，我带到了通缉。通缉的话也方便帮帮掌握一下场上的局势嘛，看看谁是来救人的那个啊。前面这个连雷往远，其实往远程二连往远连的话，能逼迫他往回退，也是一个好消息。哦，炸到一下，这边虫群是直接一炸一刀带走了。哦，两下了啊，还是很快的。这边四八七直接一个定点枪，想要把小蝶拖够换吗？位置要不要换？换不换？不打算吗？换不换？夜雨。夜雨换不换过来？夜雨这边赶紧跑，是不是暴露了？看到了，隔着窗户就看到了。他其实有个透视影子。对，这一波进步的话，反而是有点被拉进身位。对，拉进身位了。不过这手雷躲的倒是非常漂亮。是的，现在雷还是相当冲啊，可以把他压在里面。炸人！夜雨现在无处遁形，有点难受了。我还行，这个板子砸到了。移形不让你转点，这个移形。略短啊，略短，三连不满吗？哦，没有连上。那前面的话，夜雨四分之一的状态啊，哎呦，这局很危险啊。那队内还是用了比较多的资源，想要保夜雨，现在还干扰到了小明的破译。确实啊，这一波的话有点难受。其实夜雨啊，他要不就在两百一床六就好了。是感觉，现在身上加双闪还通缉到的，对，本来想打的两板一双一点没用，你要再帮忙眼皮底下硬转点。而且四八七没有枪了，这个人只能说换他来卡，让佣兵解放他去破译一下四八七原来的机子。这一波仙翁梦太赚了，本来咱们都分析说昆虫倒就倒了，是吧？外围的话我该有道具有道具，该有状态有状态，结果这心理学家是一不了情，这个空军是没有枪，这边还好遥控雷是没有蒙预判到啊，没蒙到，其实。香梦也知道你们不可能来救这个人了，是，但是他得意思意思，要不然万一来救，哪怕只有1%的概率，他也赌不起。没错。好，耳鸣，哎，耳鸣若隐若现，来，再往后退两步就知道大概在哪了。香梦这边应该已经确定了大概的位置，往这边排一排，要提防一下一个护腕，不对，不用提防护腕，他通缉到了。对，是的。那四八七这边很危险啊。夜雨挂飞的话，他的移形还有15秒就好了呀。是的。他其实只要去排到人，感觉雷还挺多的，已经是一个二级了。哎，有机会秒的。脚印了，小明这一波还好是佣兵出来先抗压，四八七刚才躲的位置很好，没被发现。但是终究你得修密码机啊，哪怕说我消耗一个移形去找人也是可以的。四八七那边还在蹲着磨箱子，不着急修。是的，小蝶出来抗压，千红梦一直在盯着四八七的方向。移形看一下什么时候用，不是不修我就不移。小蝶也不修了。哎，但是不忍了，不忍了。好，来经典的里奥回忆找人环节啊，我们看看仙雾梦的邦邦的一个纯度。一个5秒雷先封住走位，小蝶慢慢拉走了，这边耳鸣都没有。通过这波排人，我觉得仙雾梦的邦邦依然保持着高熟练度的水准。好，好。那小蝶躲到木屋去了，这个节奏吧，你移形交了，啥也没好找。那这个木屋，他甚至脸上一点人都没有，因为移形已经交了，其实四八七那边是可以开修的。地图太大，拉扯空间太广，是吧？哎，终于是看到四八七要迎面而来了。哎，刚才想找的其实就是他。是，四八七手里有一个魔术棒和一个飞轮啊，飞轮还是有点用的，魔术棒一般啊。前面两台机，一台两板一床，一台都有，都在修，一刀一刀。
魔术棒属于是一个满状态永远不敢交的道具，前面要在象征性的控一下场啊，把自己的移形先拖出来，要不即使击倒的司马奇也没什么用，能不能再逼一些小明的护腕？等一下，这个叫护腕走了，走得很稳，一波再来一个连雷，没有炸到，那就跑二楼呗。哎呦，很显然是训练了很久啊，小明。哎，先封住底下，你不敢上去，我连一个雷，先遥控雷引爆再说。还是两个人在调状态，还是不修。狼队的这个运营太稳了，太稳健了，对吧？我一点破绽都不卖的，我这个局我的这个下限就是爆屏，你不可能从我身上找到一丁点想三抓四抓的机会。那这样子，你又不继续深追小明的话，小明还是可以去继续补道具。是的，看看小明的这个道具补充会是什么啊？啊，觉得只要不是针和魔术棒都能接受，其他的都有用。到这边梅尔明应该知道后面肯定有人。嘿，一根针一根魔术棒，你说说，这样这哥俩给凑齐了。移形再来一波，这次会一无所获吗？还是？但是哎，找到了，这次起码找到人，可以继续上楼去躲。但是你敢追吗？还是得控场呀，再拖一个移形出来，是吧？对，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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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对对，找人去了找人去了。两百一窗密码机在，但是四八七在没有往那个方向去走啊。木屋也在起了，木屋在起的话，应该是在移形之前不干扰的话能先亮。四八七在大门这边给点压力，佣兵可以回一下，佣兵可以回一下两百一窗。佣兵回了吗？佣兵？佣兵要不去再补个道具也行？再补一个吗？对，一个有点用的是吧？对，也行，也行，说实话。对，因为现在给压力了，大家都没有，对，没有得到任何机会。两百一窗得给压力啊。他是先选择去补密码机，像木看到了。佣兵修机比较慢，来不及了。这时候的话，我感觉去的话是不是还是开不了？哦、对，得撒手了，还是开不了。那先躲一下也行。反正如果说你就是不强修的话，移形是能拖出来的。这样开不了。其实如果他是一个秒都交完的大副，这个机子就能亮。大副单推人是吧？很爱很爱。哎，两个人都在这边看。哎，四八七，这个属于是无心之失啊。这就暴露位置了，对，都在附近。佣兵这边能起一波手椅节奏，移形也能拖出来。四八七这个状态还不是很健康，直接先移情保一个满状态。哦，小莫看到了，小莫也是看到了，没错。对，把人挂到门，这样的话开门任务好打一些，让你们所有人都在门这儿。这个雷五秒啊，咱们非常节约，小莫。发挥最大的一个效果，没错，知道你抗移情，八七的走位啊，过来救，再来攒一攒。我开门战友，我要保证有雷的。哦，炸到一下，这个密码机准备直接亮了啊，准备直接亮了，亮了，再三连，又连到了，遥控雷收吗？没收到，能收吗？收了，收到了，直接往角落去了，只能是的，哎呀，但现在萧梦移情是好的，是的。这就有点难受了，那边门在刚刚点到，移形到中场直接排那个耳鸣就好了，对，都不用管门那个人，直接排这个中场的耳鸣就可以了。现在压力给到四八七了，移形直接交，交随便交一个距离，哎哎，方向方向还在排吗？哎，你这个移形先出去啊，哎、先给他一点恐吓，先过来移形，过来但是晚了一步啊，两个小伙伴一起出门了。我觉得仙雾梦还没有适应移形。嗯，带进入比赛画面，本场对局是由成都竞技的求生者对战成都狼队，监管者有解说慵懒兔一条为您带来 IVL 实时赛况解说。来看看宠爱的打法是什么啊？还是一个本体和伊斯人分开走，然后到中场这边，枯草这边应该是先离密码机远一点啊，但是还是计算好像应该还是覆盖到，对，还是覆盖到密码机了啊，这个范围还是很广的。再把伊斯人招回来，找找逃行的位置，交了一个弹射，但是没有心跳，这个弹射弹的会比较慢。哦，两面包夹一下。小天赋上主要还是下一下，哦，正好下到了。交出一个弹射，计速一下吗？
骗一下，哦，骗到了，还好这个盾还在啊。是的，要不然他也不敢翻呀，感觉被反绕到了，就是直接开追进去之后计速一下，然后哦，等一下自己的一个张狂好，然后再找到十八直接传过去吗？哎，不是，我咋感觉园丁好追呢？是啊，但也还行吧。啊、现在是两个人都在追二的一个节奏的话，在追，我觉得其实可以骗一骗木偶师。是的，那就是让木偶师这边不太敢放心大胆去修机，这边陶晶顶了一个盾，站出来，想要卡了一秒，那先跟上，给到一刀。那本体继续往前再切一下伊斯人，在哪儿？好，追上陶行。目前只有古董商的机给一个急速传回来，一波惊吓直接是叠满，这个侵蚀度带走。那这个击倒节奏其实也还凑合吧，对于艾维来讲，还好这边没有一个地下室，他的击倒节奏你不能追求太快，对吧？是的。园丁这边也是比较能做的啊，枯草在中间还可以摊一下密码机，控场型。哦，看到了枯草，不着急，找找外围修密码机这个人。对，你一靠近我就直接给你一个计速。对，这个椅子按理说是得守的，皮皮虾是直接放弃密码机走了。枯草过来，血线还很健康，再等一等，计速过来给点一个侵蚀度涨的一个压力，还吓到了，给到一刀。正常把人救下来，再往回走的话是要交护腕了。喊护腕不双倒，意思人收回来再放。前面技速传过来，再一波，惊吓的一波连招直接带走。哇，这个感觉到了二阶之后，防不胜防了，有点。没错，二阶基本上落地再加意思人的一个下就秒了。是的，这传很细节，他所有的陶片其实都是放在交互的地方，逼你完全没办法走。是的。过来，再把人挂到大房角落，发现这台密码机被放弃了。那没有关系啊，伊斯人再去找到皮皮虾那边，是不是可以计速了？皮皮虾应该是可以计了，应该可以计速。哦、对，简称啊，简称。别吓人啊、不要有其他一些联想，简称啊。好，过来中场再来找一下人，十八往这边再贴。佣兵这边想要再救一波吗？还来运道具了，救了吧？如果是要救的话，哦呦，还打断，还被打断护腕了，这样子要被逼一个双倒的。是的，看这波侵蚀度很多了，救下来就要买一百。哦呦，难救了，甚至救不下来，还救下来了，救下来了，还扛了一刀，这也在你的计算范围之内吗？这也是计算范围吗？我觉得不太像吧。哇，这个 AUA 的时间好短暂啊，好短暂，真的好短暂。传送过来，续一个盾，你吓到我又怎样？敢不敢打？不敢打。前面最近的板区可以进吗？六秒盾很长，正好消失。哎、正好抽了一刀啊！园丁的盾吧，说长也长，说短吧也短。但皮皮虾来上班了，往远处牵。对，但是皮皮虾上班的速度赶不上来牵人的速度。好了，还是专心回去管一下密码机吧。对，管一下密码机，然后皮皮虾这边准备卡着救，还是说不挂这个佣兵了，直接管密码机，挂一下吗？来不及挂，能来得及管吗？来得及管应该是来得及，对，直接来九十才九十一，传送过去来得及管，吓到了吗？没有，六十六，对，莫石这边也是求稳，交了一下自己的一个技能，嗯，往这边找找啊，那边佣兵是被摸起来的。还有自愈，开门战的话，宠爱有闪现，压迫感还是很强的。计速回来，伊斯人放在这边，然后本体出去溜达找一找。伊斯人看住一台密码机。其实他如果要双控的话，还是找古董商会好一点。是的，古董商这边的话，因为侵蚀度涨满了嘛，那我就直接给你一个止戈连击，但第三棍没有连到。没错。哎，十八这边偷偷回来，被吓了一下，传送再过来，有机会。哎，但是已经交出了自己的技能，这波不打。硬修，硬修。枯草又摸了一个球。哦呦，手速很快啊！技能结束之后又摸了一个球。啊、哦。哎呀，这枯草真是太欧了。这颗球有没有可能？这半颗球有没有可能决定战局？有一定可能，反正肯定是大幅影响。99, 哎呦，把护腕交了吧，经典九十九，对，护腕交出来，那边密码机被伊斯人，哎，这边密码机感觉管不了了，要再偷啊，传送过来，管到了，嗨，
还是管到了，但是密码机压好了，已经压好了。枯草往这边贴，那这边有个地下室，挂地下室的话，佣兵这边贴下来，然后伊斯人的话要往其中一个门靠。开门站手里还有闪，这个局还是能保三的啊。开门站手里有闪，只要这个闪现留住，开门站击倒。这个、要不直接这，要不直接亮了？不行，得救，得救一波，给一刀。但古董商的进度很多哎，直接回来的话，这个机子会被管，而且会被倒在遗产。对，但还好的话，两边都已经压好了。我是那边的直接亮了，能不能来得及、那这个局也许要四的这样的。是的，我觉得还是直接亮是不更好一点？对，直接亮佣兵就别来，对吧？直接亮佣兵就别来。是的，那你还有球啊？你有球他追不上你，还是不亮。还是这样子的话，伊斯人是可以很快锁定枯草的位置的。对的，传过去，再把枯草摸一下，然后那边十八想趁着一个传送的 CD， 我觉得很难了。把人救下来，状态能救这个人能救下来，但是佣兵怎么办呢？对啊，你这个状态能支持你救一次，你支持不了你救两次。是的，传过来人是能扯下来的，木偶师是满，那把木偶师带走，古董商那边。贴下密码机，那我可以直接签呀，我可以直接签呀。对，两个人都挂上，古董商那边密码机。你甚至还要一百了。哦呦，一百了，但是没有关系，离的本体的距离还是很远。这边感觉有点被控死了。对，感觉是闪现可以带走了。哦，吓了一下。对你一出棍，我不知道你的方向，直接一个闪现。那这样的话，第三。门和宠爱完成了一个非常致命的四抓啊！狼毒记的监控者对阵橙子狼队情者的解说，狼毒解说张一条问的来，艾比奥实时赛况解说。好的，我们准备来看一下单挑环节了啊。张狂挽留的小蝶啊，往这边沙包里去走一走，耳鸣也起了。张狂移形的使徒还是很难溜的啊，前面一定要不能给到机会。这使徒腿还比你长呢。是。这个猫先放，哎，好扭，小蝶这波，对了，那这样的话飞轮能拖出来，不一定是怎么回事了，现在，对吧？你架在这个点，然后你等你放猫的时候，我再把弹射交了，那我先把板子踩了，窗台还在呀，关键是还是能交弹射，还能奔好远，想扭，哦，没扭上，这次没扭到，二选一吃了一只，炸了，这样的话我连酒都没有机会喝，没办法喝，对，对，前面的话移形好了。逼你翻这个窗吗？翻这个窗，张狂好了，等一只猫，哦，很稳，等猫再叫异形。啊？还在搏？可以放啊？没必要吧？他就想省，所以他想打手椅，对，然后出去控场。还好是省到了，咱只能说，要是这波没省到，可亏炸了。但这边板子用过了嘛，他也没有一个转点的机会了。是的，小明这边是放弃了密码机，赶紧过来去救人。是因为这把只需要跑一个，千万不能在手椅的环节给大斧。他没有，他救使徒人，他不能那么有恃无恐，知道吧？他必须要提前来。对，提前来，而且还不好提前交掉。没有排到位置，嫌无帽，那个这个人可能要被偷了。两台机在修，真不回去看看吗？但是小明他好像也没有卡半头的机会了啊，因为他卡的实在太远了。是，对，这边的排耳鸣起了，正好排的方向在，但是仙雾梦这边，很看不到四抓点，只能说现在目前还没有，是不太好说。对，而且因为两个人外面两个人密码机修好了，新的四五台又开了呀，隔着血线是吧？然后再把这个人救下来。好了，哎，你确定是他吗？没有念旧癖，再想想呢，一刀，再想想呢，两眼一闭，没事，有移形，跟上，移形跟上，跟上，哦，看到了，看到了，路上看到了，飞行的过程中看到了，库巴奇来接应，巴奇来接应了，三块磁铁，怎么说这个博弈比较近，仙雾梦是特地去卡近的，哎、啊，还是那句话，您怎么能亲自下板呢？哎呦，
好多局了，真的是好多局上挂飞就忍不住那个手啊，我必须要把这块板子亲自下掉，对吧？自己争来这个局。咱们下板有加分吗？貌似是没有，但是没事，这个局远远不是一个四抓的对局，现在还要看第二个人牵制的怎么样。是，而第二个人如果追四八七的话，这个局可能不太好打。就走太远了。追小明的话反而有说法，但是小明的话手里两块表没交，提前交。那好消息是，如果他能把他击倒的话，压到这台大的遗产外面是没有圈可以让他带走的，只能靠四八七过来打团。还是得追小明，还是得追小明，他只是假装不追小明。对，想等你的表摇完。对，第二段表摇了。小明压力很大，如果你现在凑到脸上，可能会被跳。猫还在回来，摇到，哎呦，沉默跳没摇到，带走。那这样的话，外围还差一台密码机，不过大富还是非常能做的，而且救下来的话还有二次牵制，这局还是有非常大的机会，至少能走一个的啊，多了咱不说。还差最后一台新机，已经在修了。夜雨如果先亮的话，蓝人的方向就很明显了，移形也快好了。四八七那边要不要？哎，没看他一直在盯着四八七。哎呦，看这意思是这个人可以不救，但我必须得走一个。必须得走一个，我感觉现在都是就是这个打法了。还在修，项目看一下，还在修，确认了你们思路。但项目没办法，我必须得再摁倒一个人。对，夜雨这边觉得你手里有票。这个板子还没用过，这是新的板区啊。是的，密码机已经不修了。过来，踩到了，还很大的猫。给到一刀，大富那边应该是要过半了吧？过半了，正好过半，移形过去，先挂飞一个再说。移形的距离有点长哦。这边四八七再一下保一下大富，但是那边密码机很难贴到。先放猫探一下大富的一个位置，位置是探到了的。探到了。摇表出来。那可以先继续管一下四八七。嗯，可以继续先管一下四八七的。是的，先把你的猫给沉默了，把你的磁铁沉默掉。哦哟，解开了。但是无所谓，也小晕了一下。但现在夜雨还没贴到密码机，给到一刀带走了。夜雨没有摸到密码机，大富没有表了，不好救。而且大富是挂飞啊，挂到这个人之后，如果排到大富，这局要多抓了。真的吗？往远挂，往密码机方向挂。遗产机是在哪的？遗产机在，真的吗？是的，他知道的。八十多密码机挂上之后，大富想贴脸救，得来了，看一下怎么选择。放机子，先过去把他沉默掉。这就有点小尴尬了啊！这个椅子后面还可以救吗？可以救。四八七没有一刀没有打到，出来了，有惊无险啊！那这个局，现在看一下这开门战要怎么处理了，要四抓的呀。先把上挂飞处理。对，先把上挂飞秒了挂上。然后其他人只能往另一边的门跑。对，一个人卡中场就行。是的。分开站，两个门也行，他们这样打是最好的，这最有解的，这是包跑一个的。那下一个问题啊，杂技人员点门还是比较慢一点。对，但是没有关系。他哎，四八七不要靠近啊，远一点。没事，他来不及管两个门的。但是他移形马上好了。对。移形马上好了，四八七。没事，还是要先管大门，还是要先管大门的。是的，三秒、两秒、一秒，抬。过去手，直接跳球吧，直接拉距离。不行，现在已经来不及了，已经来不及了。往前击倒，然后立刻回去，来不及的。成龙狼队打这种局，我觉得好聪明啊！是，真的好聪明。两个门直接是拉扯的，没招没招的。先雾梦最后一波手艺还是有点太急躁了，又没有沉默到人，又没有晕到。那这样的话，要恭喜成龙狼队拿下了他们的二连胜了啊！哇。